他本是世界上仅有的一条宗龙，可就在他肚子之时，竟被天人给击倒，意外穿越到刚生产的孕妇身上。没想到刚出生就要被替换，幸运的是他有提前预知的能力，就在自己要被调换时，醒来第一件事就是改变命运。陆同志，恭喜你生了个女儿，孩子的各项生命体征都很正常。妈妈，快点看仔仔一眼，我要被你嫂子调换了！我不想吃不饱饭，生病了没人给我治，没有衣服穿，呜。突然听到小奶音，陆静怡还以为自己听错了，她顺着声音传来的方向努力看过去，只看到孩子挥动的胖小手，没等他有多余的动作，就失去意识昏睡过去。陆同志睡过去了，把他送去病房吧。医生，我女儿怎么样了？没事，就是累了睡过去，几个小时就能醒过来。恭喜阿姨，陆同志生的是一个女儿。那太好了，孩子呢？给我抱抱。龙仔仔刚想好好看看说话的人，但是一阵困意袭来，他睡了过去。婶子，陆同志生了个女儿吗？是啊，在睡觉呢。那你先在病房里坐一会儿，我正好要去缴费，马上就回来。哎，好嘞。等龙仔仔他在醒来的时候，就看到一个中年女人走到他的面前，警惕地朝着周围看了看，又尝试着叫了陆静怡的名字。见躺在床上昏睡的女人没反应，他赶紧把孩子抱起来。这是来换孩子了，妈妈。龙仔仔刚刚张开嘴巴，还没发出声音，这个鬼鬼祟祟的女人就把他的嘴巴堵住。女人抱着他换到了一个新的病房，龙仔仔看着他抱着另外一个孩子出去。妈妈，快点看看仔仔，我要被人调换了陆静怡吓得猛然睁开眼睛，她做了一很长的梦，梦里她的孩子被别人抱走换了，她顾不得身上疼，赶紧坐了起来。你怎么坐起来了？快点躺下。妈，我的孩子呢？快给我看看。在这呢。陆静怡赶紧拿过孩子的右手，右手手腕上没有痣。妈，这不是我的孩子，刚刚是不是有人进来过？是有一个，是你嫂子李红的朋友，说过来看孩子，然后医生让我过去缴费，我拜托他看一下，结果我回来的时候他已经不在了。妈，他把我的孩子调换了，我的孩子手上有个痣，我要去把我的孩子换回来。刚刚我抱着孩子就感觉比之前要轻一些，还以为是我的错觉呢，现在看来孩子真有可能被换走了。你别动，我抱着孩子过去看看。他抱着孩子出门，和护士打听李红的房间，到了房间就看到孩子躺在李红旁边，两人都在睡觉。王佩把那孩子的右手翻过来，在手腕下面果然有一颗痣，他赶紧把两个孩子调换，把有痣的孩子抱回病房。陆静怡一看到孩子，赶紧抱过来看手腕，看到那颗痣，这才是我的孩子。妈，李红换了我的孩子。你是怎么知道孩子被他调换了？妈，我能听到这孩子心里想什么。什么？你是不是听错了？王佩的声音不由自主地提高，突然提高的声音把小仔仔吵醒。咦，我怎么又被换回来了？太好了，不用被虐待了。妈妈，你真厉害。王佩难以置信地看着女儿怀里的孩子，还真能听见。妈，我这次生的应该不是个普通孩子，哪有孩子一出生就能预知未来的发展？当然啦，我可是世界上最后一条小金龙。陆静怡和两个人顿时对视一眼。小金龙，难怪这孩子有未卜先知的能力。静怡，这到底怎么回事？你嫂子为什么要换你的孩子？因为李红生的那个也是爸爸的孩子，妈妈是个医生，条件好。要是李红的女儿成了妈妈的女儿，就不用担心了着。更重要的是，李红喜欢爸爸，她想把我换回去欺负我。李红的孩子是许志军的。陆静怡和王佩都不敢相信自己听到的，而陆静怡立即想到丈夫平时的奇怪行为，许志军得了什么好东西都往他嫂子那里送。自从他大哥牺牲之后，按照军队里的规矩，身为烈士妻子的李红是不能再住在家属院的。但丈夫动用了关系，说服指导员政委让李红仍旧住下来。自从李红怀孕之后，丈夫去李红家里越来越频繁，又是送东西，又是做家务。问许志军，都说是因为大哥走了，以前大哥经常照顾他，要不是大哥，他也不可能当兵，也不会遇到他，不可能有今天。以前陆静怡没多想，现在仔细一想，丈夫的那些行为早就已经超过普通叔嫂之间界限，怎么偏偏就这么凑巧和我一起生了，还差点把我的孩子换了。那是因为他吃了催产药，后来还到处说是因为妈妈闹出太大的动静吓到他才导致早产，大院里的人都以为妈妈故意欺负他，他是坏人。这两个人居然这么欺负我的女儿和外孙女，真当我们一家人是吃素的。许志军呢？都什么时候来他还不过来？我发动的突然，他可能还不知道。他当然知道，他现在在李红的房间里看那对母女呢。你好好休息，我到李红那里看看。翠兰，这个就是陆静怡的孩子吗？我亲自换的，难道还有假？李红眼底闪过一丝阴狠，抬手就狠狠掐在孩子的手臂上，孩子一下子就被掐醒，闭着眼睛就开始哭。许志军走进来，就看到他在掐孩子，赶紧走上来抢过孩子。你这是干什么？好端端的打孩子做什么？吴同志，麻烦你去帮我打点饭菜来，
我在这里看着他们。行。李红，这是你和我的孩子，你干嘛掐他？你要是不喜欢我的孩子，你就不应该把他生下来。这可不是你和我的孩子，而是你和陆静怡的。你说什么？你疯了？居然敢换孩子？都是你的孩子，凭什么陆静怡的孩子能够光明正大叫你爸爸，我的孩子却要跟我吃苦？凭什么陆静怡的命那么好？如果不是你哥，娶我的人应该是你。你小点声，要是静怡知道。是翠兰帮我换的，没人看到。难道你就不想让我们的孩子过上好日子？我也想，但是……那你去告诉陆静怡，让她查。要是让她查到我们之间的关系，我看你怎么和她娘家交代。许志军想了想，孩子都换了，他现在又不能把孩子送回去，要真让陆静怡知道就糟了。就在这个时候，孩子又低低的哭起来。你赶紧给孩子喂奶，不管怎么说也是我的孩子，不能饿死了。李红嫌弃的看了孩子一眼，他越看这孩子越像陆静怡，顿时觉得这孩子不顺眼。我不喂，饿死他算了，省得碍眼。就在这个时候，房间门突然被敲响，进来3个中年女人。黑心大嫂为了让自己女儿过上好日子，竟然把自己孩子偷偷替换，却不知小奶娃乃是神龙转世，有预知未来的能力。醒来第一件事就是改变自己的命运，而被他每日虐待的却是自己的亲生女儿。丽红，我们过来看你了。林嫂、程嫂，你们都来了，我们看看这孩子。李红，孩子这么一直哭，是不是饿了？不可能，我刚刚给喂了。这孩子的哭声这么小，是不是身体不太好？医生怎么说？也是我命苦，男人死了，婆婆也不在，当时弟妹要生了，闹得那么大，把我吓一跳，不小心撞到桌子就早产了。要不是翠兰发现，说不定我现在都一尸两命了。什么？陆同志怎么能这么做？他也是个医生，你要是出事怎么办？就是李红，你就是太好欺负了，所以才会受他那么多气。我要是你，我肯定跟他没完。没办法，她是资本家的小姐，我就是个农民。像他这种走资派，要是放在几年前，都要被拉出去挂牌子、游街、贴大字报。陆静怡娘家再厉害又怎么样？读书再厉害又怎么样？还不是被我耍得团团转？丈夫的心在我这里，就连孩子也在我手上。而就在这个时候，房间门突然被人推开。王佩刚在门口就听到他们说的话，气得脸色铁青。妈，你怎么来了？再不来，你媳妇都要被人编排死了。这么大个男人立在这里，听人编排你媳妇，一个屁都不放，简直就是个废物。婶子，你怎么来了？难不成陆静怡已经他知道调换孩子的事情，要把孩子换回去？你阴阳怪气什么？我女儿当时要生的时候，男人在训练，当时就她一个人，她能自己来医院。怎么你那么金贵，动静稍微大一点就能吓死你？原来他还不知道孩子的事情。婶子，我也是第一次怀孩子，我是个人，我当然怕。婶子，怎么说都是一家人，你别说话这么难听。婶子，李红刚刚生完孩子，你别吓着她。我女儿就不是刚刚生孩子，我要是不过来，都不知道你们背地里这么说我女儿。你们的丈夫哪个生着病着，不是我女儿给你们医治的？3个军嫂对视一眼，3个人的表情都有些尴尬。哼，我也不和你们生气，你们什么都不知道，也难怪被人骗。我特地把医生带过来。医生，你来说说，为什么李红会提前生产？是不是服用了催产药？确实，按道理还有1个月才到预产期，不至于现在生。3个军嫂都惊了，难以置信地看向李红。他居然喝催产药，他干嘛不等孩子自己生下来，而是要喝催产药？而且他明明是自己喝的催产药，还说是陆同志闹出太大的动静吓着他。李红到底安的什么心？李红被当众拆穿，有些气恼，下意识捏紧手，怀里的孩子被弄疼了，张嘴就哭了起来。看到手上的孩子时，想到了陆静怡，一巴掌打在孩子身上，委屈巴巴地说：“都是这个丧门星，刚刚怀上他，我男人就死了。我婆婆一直不喜欢我，我怕婆婆给弟媳照顾完产假就回去了，到时候没人照顾我坐月子，我才喝的催产药。”你再生气也不能打孩子，婶子，李红也是个可怜人，你别和他计较了吧。是啊，怎么说他男人也是死在战场上，婶子他也是个可怜人。王佩根本没管他们说了什么，他盯着只顾说自己可怜，狠心打孩子的李红。他舍得这么打孩子，分明就是以为那不是他的孩子，以为那是静怡的孩子。既然这样，我也不想追究李红换孩子的事情了，我也不会把换回来的真相告诉这2个人。我倒是要看看这个人会对自己的亲生孩子做什么。看在你死去男人的份上，我不和你计较。你要是再到处说你早产是因为我女儿把动静闹得太大吓到你，我就让大家看看到底怎么回事。王佩转身就走，许志军怕他回去和媳妇乱说，赶紧追出去。妈，李红不是故意的。你媳妇生了孩子，你不去看，倒在别人这里端茶倒水。妈，我大哥死了，只留下李红和侄女，静怡还有您在，我先过来看看他们母女俩。要不是早就已经从孩子那里得知真相，他估计也会被这些话给骗了。王佩骂了许志军一路，走到门口的时候，他突然住口。他的小外孙女可不得了，
不能让他听到骂人的话。李红，你好好休息，我们几个人去看看陆同志。程嫂，我也不是故意的，你帮我和弟媳解释一下。好。待他们走后，李红气得狠狠在孩子的手臂上掐了一下，孩子痛得哭起来。哭哭哭，你这个贱骨头就知道哭，我让你哭，和你妈一样贱。静怡，孩子睡了吗？没睡，刚刚吃饱，大眼睛到处看呢。就在这时，3个军嫂也进来了。这孩子长得真好看，陆同志，这孩子的眼睛和鼻子长得真像你，以后肯定也是个漂亮的。是啊，这孩子看起来白白嫩嫩的，很少有孩子刚生下来这么好看，这是我们的一点心意，你拿着吃点好的，给自己和孩子都补补。谢谢嫂子们，来，你们吃水果。军嫂们连忙拒绝，这个时候的水果都是新鲜东西，外面很少卖的。嫂子们看了小孩后就离开了。媳妇，这钱我帮你拿着，这几天给你弄点好吃的。陆静怡倒是无所谓，反正她的工资比许志军还高，她很少管他的钱。就在这时，突然听到小奶音：不能给他，他肯定要拿去给李红买吃的。他本是世界上最后一条小金龙，本以为这一世能安心躺平，没想到有个极品渣爹，还和他的大嫂有一腿，明里暗里欺负妈妈。他立刻用自己的心声帮助妈妈渡过难关。接上集，媳妇，都是我妈在医院照顾我，这钱还是让我妈拿着买吃的吧。许志军也不知道怎么拒绝，他只能看着钱进了丈母娘的口袋，身上几乎所有的钱都用来买小金镯子了，只能回去问战友借一点来给李红买东西补补身体了。给妈也好，妈，接下来麻烦你了。许志军从口袋里拿出一个小金镯子，递到龙仔仔的面前。喜欢吗？哇，金灿灿，好漂亮！这不是给李红女儿的吗？看来她是真以为我是李红的女儿了。这既然是给李红女儿的，难怪之前根本就不知道这个小金镯子的存在。我之前说要买一个银镯子，你还不乐意。你什么时候买的金手镯？偷偷买的，打算给女儿一个惊喜。金保平安，保佑我的孩子平平安安。我的孩子，而不是我们的孩子。我就看以后他知道大嫂不受待见的女儿是他跟大嫂的女儿后是种什么样的心情。陆静怡伸手想把这个金镯子甩在他的脸上，但一只小手比他更快抓住金镯子。好看，金灿灿，喜欢。陆静怡听到可爱的小奶音，这声音就像是一桶水，将她的愤怒全部浇灭。是啊，这可是金子，凭什么要让给别人？宝贝，我给你戴上。好看。陆静怡小心翼翼地把小金镯子套到孩子的左手，闪烁着熠熠生辉的温润光芒。许志军越看越喜欢，这孩子的眉宇间有几分像李红年轻时候。静怡，我已经想好孩子的名字，就叫许云舒，怎么样？听说李红也生了，他想好他的孩子叫什么吗？骤然听到李红2个字，许志军身体有一瞬间僵硬。不清楚，那孩子的名字要嫂子来取。哼，看来他根本就没想过给我们的孩子取名字，这渣男果然够渣，得感觉想办法离婚才是。媳妇，要不你把工作辞了，你就在家里安心带孩子吧。以为我怀里的孩子是李红的，想要我全心全意的养他，想屁吃呢。许志军，你之前说过，我生完孩子还能出去工作的。是，但是这么可爱的小孩，你舍得出去工作不管孩子吗？妈妈，千万不能答应，他就是想让你没工作不接触人，控制你，他就是个大坏蛋。陆静怡不敢相信地看着许志军，妈妈救人有福报，对我很有好处的。等我长大，给妈妈弄很多金灿灿。乖宝真是妈妈的小福星，我不会辞职的，你不用说了。我也是为了你和女儿好。主席都说妇女能顶半边天，其他同志生了孩子都能继续上班，我为什么不行？看到陆静怡如此抗拒，他也没再说什么了。我去打饭，你们中午想吃什么？医生说他刚刚生了孩子，只能吃小馄饨。至于我，你随便打点回来就行。好。妈，他居然那么对我们的女儿，还不想我出去工作，他怎么能这么对我？都怪我和你爸识人不清，以为许志军是个老实的，要不是听到小外孙女的心声，只怕到现在都蒙在鼓里。没想到这人这么黑心，居然调换孩子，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亲生女儿被虐待。妈，李红对那个孩子怎么样？我去的时候，那孩子一直哭，他连抱都不愿意抱一下，估计以为孩子不是他的。许志军那么用心想名字，又买了金镯子，但都不是给我的孩子的，他不爱我，也不爱我的孩子。离婚吧，我和你爸养得起你和云舒。离婚肯定是要离的，只是现在没有证据。我刚刚生了孩子，组织是不会同意我离婚的。况且我也不会这么简单放过那2个人，我要他们身败名裂。王佩心疼地看着女儿，要是打人不犯法，她恨不得暴打许志军一顿。就这时，陆静怡的好朋友来了。静怡，听说你生小孩了，我就马不停蹄地赶过来了。宝宝好漂亮，很像你呢。取名字了吗？大名叫云舒，小名就叫龙宝吧。妈，你觉得怎么样？好，龙宝好。宝宝真的好可爱，可惜我不能生，不然我也想要生一个。你的身体现在不能生孩子，别拿你自己的身体开玩笑。漂亮阿姨不能要小宝宝吗？那她后来还是要了啊。刚刚听到的小奶音是哪里来的？陆静怡看着苏雅琴一副见鬼的表情，就给她讲了龙宝宝事情。再过几个月，漂亮阿姨就该有小宝宝了吧？干妈的丈夫一直想要孩子，但由于干妈哥哥是市长，所以不敢出轨，不然早就和外面的人要小宝宝了。这是真的吗？
雅琴不敢相信龙宝说的。她不能怀孕，是因为当初她的丈夫在报社上班，在报道一则抢劫事件的时候，得知犯罪人有妻子，便在报纸上论述那个妻子并没有管好丈夫，最后导致抢劫犯的妻子被人指指点点，最后扛不住压力自杀。后来那个抢劫犯出狱就是来找雅琴丈夫复仇。雅琴看着抢劫犯过来，第一反应打了一刀，就是这一刀害得她失去做母亲的机会。这才过去3年，居然想要孩子，这人心还真是异变。苏雅满脑子都是龙宝说的，她只想知道龙宝说的是不是真的，便和陆静怡说了要回去。她魂不守舍地从病房出来，在下楼梯的时候，却看到许志军从另外一个病房里出来。许志军，你怎么在这里？我来看看我嫂子，你来看静怡吗？我看了龙宝，你嫂子也生了，孩子还好吗？还好。苏雅琴心里藏着事情，并没有发现许志军的异常，她寒暄几句之后就走了。看着他离开的背影，许志军顿时松了一口气。不行，要赶紧把妈叫回来，不然总往李红的病房跑，被人看到总是要说闲话，要是被陆静怡发现，那一切都完了。苏雅琴回到家，她打开上锁的抽屉，她拿出计生用品，结果发现所有计生用品都是被拆开过的，她整个人都懵了。难不成真被龙宝说对了？媳妇，我回来了。男人看到他面前的计生用品，脸色一下子就白了。女人不顾生死为丈夫挡刀，导致自己终生不能有孕，可丈夫却背着妻子使用生计用品。媳妇，你千万不能告诉你哥，我的工作就是你哥介绍的，他要是知道，我肯定没了工作。都是妈催得急，我也是一时糊涂。你明知道我不能生，要是让我怀上，我可能是一尸两命。我问过医生了，医生说3年过去，你的身体说不定早就恢复了，多半是陆静怡说的太严重。静怡是我从小一起长大的，怎么可能害我？媳妇，我真的知道错了，周围的人都有孩子，还有3年爆俩的，我们结婚都5年了，一个孩子都没有，现在就连陆静怡都怀上了。我也想要个自己的孩子，我知道你也喜欢孩子，我知道是我的错，求你原谅我。难不成别人的看法真就比我的命还重要？如果不是从龙宝那里得知这个人在做什么，怀上之后我肯定不舍得打掉，到时候弄不好就是一尸两命的下场。苏雅琴感觉面前的人无比陌生，明明这人昨天还对她说着甜言蜜语，当初在病床上也是哭得无比后悔，说这一辈子即便没有孩子也会爱他一辈子。这才过去3年，他就都忘了。你出去，让我一个人静静。媳妇，我真的知道错了，你别生我的气，你要我做什么都可以。滚出去！好好好，我出去，你别生气，等你气消了，我们再好好谈。妈，劳烦你在这里照顾静怡，我一会儿还有训练，我就先回去了。去吧。怎么回去了？他有1个月的假，其实就是去照顾李红。既然是去照顾李红是吧？你们2个给老娘等着。妈，查的怎么样了？没查出来。去许志军老家的人说，村子里都认为李红和许志军大哥一起长大，他们的感情很好，大家都不知道这2个人有一腿。他们3个人确实是一起长大的，不过爸爸的哥哥参军之后非常有出息，李红才嫁给他的。但是没想到后来爸爸更有出息，于是他又来勾引爸爸。大伯就是因为看到2个人抱在一起，这才知道，后来接到了紧急任务，在排雷的时候失误被炸死了。听到这，王佩和陆静怡2个人震惊了，他们还以为许志军大哥的死是意外，没想到这是不简单。你先吃着，我去李红那里看看。王佩悄悄走到病房门口，远远他就听到孩子的哭声，走到门口就听到李红的叫骂。哭，就知道哭，跟你那个该死的妈一样，都是来讨债的，一点用都没有。李红，你好歹喂一下，等下护士听见又要过来看，要是传到那些军嫂的耳朵里，还不知道怎么背后议论。真是欠他的，你咬透我了，跟勒死鬼似的。王佩听到屋子传来清脆的巴掌声以及孩子的哭声，整个人都在颤抖。一想到如果他没把孩子换回来，那现在挨打的就是他家龙宝，王佩不忍心再听下去，转身离开。好在把我的龙宝换回来了，不然现在受苦的就是我的龙宝了。妈妈不哭，是不是身上疼？我给你吹吹。你还在坐月子，千万不能哭，对眼睛不好，万一落下病根就完了。不用担心，我生下来的时候有一缕先天之气留在妈妈体内了，可以保护妈妈，妈妈不会生病。就在这个时候，陆静怡的婆婆来了。王佩看到门口的人，脸色稍微缓和一些。女儿结婚这么多年，这个婆婆还是不错的，经常从乡下带一些土特产给女儿。有时候女儿和女婿起冲突，她也经常帮着女儿。静怡，你怎么哭了？这坐月子可千万不能哭啊！亲家母，你什么时候回来的？接到志军的电话之后我就赶过来了。听说静怡生了个女儿，名字起了吗？我来报报。妈，名字是许志军取的，叫许云舒。好名字，我的乖孙女。静怡，医生说你的身体怎么样？孩子生得很顺利，我也没疼多久。那就好，等你的身体恢复，就把工作辞了，然后再给我们老许家生个大胖小子。什么？现在看到许志军都恶心，怎么可能和他生第2个？要不是没证据离不了，早就离婚了。妈，按照最近的政策，
我和许志军只能生一个。这个女人明明刚生完孩子，却被恶毒婆婆催生二胎，只因嫌弃她生了个女儿，却不知小奶娃乃是神龙转世，有提前预知的能力。接上集，那就罚款呗，反正我们两家也不缺钱。陆静怡突然感觉这个婆婆非常陌生，对于其他家里的恶婆婆，她的婆婆可以说对她非常好，给她洗衣做饭这么多年，从来没有怨言。如今她还没出月子，婆婆居然逼她生第二个。陆静怡一想，应该是以前老一辈人的思想。妈，不是罚款的事情，我要是生第二个，许志军也会受到影响。不可能，我和许志军商量过了，他都同意。什么？奶奶意识到自己说漏嘴，拉下脸把龙宝扔给她。反正我不管，你必须生个儿子。我这辈子只会有云舒一个女儿。你说什么？你不给我家留后？云舒也是许志军的女儿，算不上绝后。丫头片子顶什么用？都是嫁出去的，谁家没有个儿子？会被人看不起的。是谁看不起我的外甥女亲家母？我女儿还没出月子，你就逼她生第二个，还要她把工作辞掉，哪有这样的道理？你们这样逼我的女儿，现在就离婚。奶奶顿时有些心虚，毕竟儿媳这一家人不得了。亲家公说是什么资本家，据说一年能赚好多钱。亲家母还是钢琴家，儿媳的哥哥也是资本家，儿媳的嫂子还是国家单位的，一家人都不好得罪。算了，反正都是他家的人，儿子以后还要靠老丈人一家，到时候怀上了肯定也舍不得打。哎，我就随口一说，你们还当真了？千万别听他胡说，他还想着要第二个。他也是坏人，后来明明知道我被调换了，还帮着那两个人骗妈妈。什么？原来婆婆也参与其中了。这么多年，我对许志军一家问心无愧，没想到这一家子人都在算计我，根本没把我当一家人。要是这么简单离婚，真是便宜他们了，不让这一家子人遭到报应，我就不姓陆。你刚生产，好好休息一下。李红也生了，我现在过去看看。当许奶奶走到病房的时候，看到许志军还有些惊讶。志军，你怎么在这里？哥不在了，你也没回来，嫂子就一个人，我过来看看。我刚从你媳妇那里过来，我让她再生一个，她都不乐意。她现在是越来越不听话了，你好好管管。妈，你放心吧，现在是丈母娘还在，等她出了月子，还不是乖乖听我的。行。他上前想看看抱抱，但孩子瞬间就哭了。生了男的还是女的？是个女孩。怎么又是个女的？真是晦气，哭哭哭，一点福气都哭没了。你怎么回事？赶紧起来喂奶，别饿着我孙女。她就是个贱种，得了也哭，就让她哭着。你再说一遍，你是不是外面有人了？想把我的孙女弄成了，出去和别人生一个？李红看婆婆脸色有些难看，于是不情不愿地给孩子喂奶。孩子也是狠了，李红被吸得倒吸一口冷气，直接一巴掌甩在孩子的脸上。吃，就知道吃，得死鬼投胎。他的话还没说完，脸上突然挨了一下。你既然敢打我的孙女，你个哒哒哒的！妈，你干嘛打嫂子？男人为了得到妻子的财产，竟偷偷往岳父食物里下药，却不知岳父早已知晓。爸，您这次回来打算什么时候离开？静怡也生了，要不您在国内多留一会儿。爸，听说您和李团长是朋友，难怪你今天要送我回家，原来是为了这件事。爸，我们营的营长已经退伍，如今有个空缺，您看您正好和李团长是朋友，能不能？不能，想要晋升就用军功来换，我们家看不起靠媳妇的。许志军，他的脸涨得通红，外公一个眼神都不给他。外公没有邀请许志军进来坐，只当没这个人。许志军也没脸待着，又没脸提出要开车回去，只能走回去。你去查查徐志军送的这些补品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好的。静怡，你要不跟我回家坐月子？不了，我要回去，不能让那两个人过得太开心。妈妈说的对，不能和外婆回家，不然李红会在背后说妈妈的坏话，让大家都以为妈妈是坏蛋。陆静怡突然想起来，她刚和许志军结婚的时候，还是有几个军嫂和她关系不错，但后来她医院的事情越来越忙，那几个军嫂就逐渐不和她来往，偶尔看见她也是用异样的眼神看她。这该不会和李红有关吧？那行，听你的，我去你那里照顾你。陆静怡本想拒绝此时听到龙宝的心声，妈妈你千万要听外婆的，奶奶她根本不会管我，出什么事情就让你自己动手，而且还拿外婆送来的东西给李红吃，而且李红还会接着住在一起好照顾，住到我们家里。那妈就麻烦你照顾我吧，让婆婆去照顾李红，婆婆也不是个好相处的，那两个人凑在一起多半还有乐子看呢。好，让你爸明天9点来接你，让外公早点来，爸爸想让李红坐我们的车。早点吧，我可不想让他跟我坐同一辆车。行，欺负我的龙宝，还想占我的便宜，想屁吃呢。第二天一早，陆静怡早早的就办理了出院手续。等许志军和奶奶收拾好东西，准备来蹭车的时候，发现房间都已经空了。许志军一问才知道，陆静怡一家人早在7点钟就已经走了。陆静怡怎么这么小气？让我坐一下小车怎么了？陆静怡已经走了，现在怎么办？还能怎么办？这么点路直接走回去，你以为自己也是资本家大小姐？
这话里的轻蔑直接把李红给气哭了，他举起手臂就往孩子身上打。都是你这个丧门星！你个要死的李红，居然还敢当着我的面打孩子！他是你生的，他是丧门星，你是什么东西？李红气得浑身哆嗦，但他又不敢说这孩子是他换来的。许志军把围巾脱下来，裹在李红的帽子外面。没办法了，先走回去吧。另一边，陆静怡刚到大院门口，这时几个军嫂走了过来。陆同志，你这么快就出院了？听程嫂他们说你生了个女儿呀，这孩子生得真俊，和你长得真像，这孩子一看就是个有福气的。谢谢。咦，陆同志，许副营长呢？他接李红呢。接李红？你婆婆没来吗？来了。既然他妈都来了，他一个大男人不接自己的媳妇，反倒去接李红。陆静怡笑了笑没说话，因还在坐月子，跟他们聊了几句就回去了。许同志真是奇怪，自己媳妇不接，反倒去接他嫂子。就在这时，许志军3个人回来了，发现大家看他们的眼神非常奇怪。你们怎么都在这里聊天？我们刚刚看到你媳妇回来。是啊，我们刚刚看了你和陆同志的女儿，生得真好看。我生的女儿当然是最好的。谢谢大家，等我女儿满月，请大家吃酒。好，那我们就等着那一天。许志军笑着和大家打招呼离开。等他们走远之后，众人又聚在一起嘀咕：这许志军还真是奇怪，自己媳妇出院他不接，去接李红。李红也是个可怜人，她丈夫死得早，也就只能靠小叔子了。也是，李红的脾气也好，看陆同志回来还围着一大家子人，他们就孤零零3个人。你们休息一下，我去看看静怡。李红依依不舍地看着他离开，他当然想把许志军一辈子留在身边，但是没办法，许志军名义上还是陆静怡的丈夫。就让陆静怡嚣张几年，等孩子长大，就把真相告诉所有人，到时候陆静怡肯定会气死吧。妻子和白月光同时生产，男人却选择照顾他的白月光。就在今天，他既然想把丈母娘买给妻子的东西拿给白月光。接上集，媳妇，岳母拿了这么多好东西过来呢。静怡，我有个朋友的媳妇奶水不够，要不这个奶粉你分给我1瓶吧？你哪个朋友？当然李红了。你是想把奶粉拿去给你嫂子吧？被陆静怡拆穿，许志军索性也不装了。是的，媳妇，反正你有这么多，看在我大哥没了的份上，你就照顾照顾他们母女吧。你大哥是我害死的吗？静怡，你怎么能说这种话？那是我嫂子。那是你嫂子，拿我的东西去养你嫂子。许志军，你还真做得出来。妈，我想着都是一家人。许志军，你别忘了，他当初在医院和人说是我闹出太大动静，吓到了他，导致他早产。要不是我妈去问医生，这一口大锅就扣在我头上。他这么对我，我为什么要把东西给他？既然你不愿意，那就算乐。说完，他就把东西放下来，有些气恼地走了出去。于是去了李红家。李红看到徐志军来了，高兴地坐起来。恭喜呢！什么东西？陆静怡娘家那些人来看她，肯定给她送了不少东西。你之前不是都拿一些给我的吗？这次怎么空手来的？静怡不愿意让我拿。人家静怡是什么条件？你是什么条件？你还想和她比？妈，我们现在是一家人，凭什么陆静怡什么都有，而我却每天只能吃鸡蛋？那是她娘家拿来的，你要是眼红，你让你娘家人也拿东西过来。李红顿时噎住，她当年嫁给许志杰，许志杰给彩礼都被爸妈拿去给弟弟娶媳妇。当年她没有随军，她爸妈就经常过来，悄悄让她拿点东西回娘家，最后还是她婆婆把他们赶出去的。别说她娘家给她拿东西，不要她拿东西回家都是好的。都是女人，凭什么陆静怡的命那么好，都是这个丧门星？想到这里，李红又气狠狠掐了孩子一下。在这时，奶奶走了过来，孩子给我，我给孩子擦个澡。妈，我来帮孩子洗澡就行。你不打他都是积福，快把孩子给我。看到奶奶有些生气，李红这才哆哆嗦嗦将孩子递给她。奶奶掀开衣服，就看到孩子身上有好几块淤青。许志军难以置信地看着孩子身上的淤青，他怎么能这么狠心？好啊，你这个恶毒的女人，竟敢这样对我的孙女！奶奶把孩子塞到许志军的怀里，直接掀开被子，劈头盖脸就往李红的脸上打。就说这孩子怎么总是哭，原来是你给掐的！你这个恶毒的女人，那是你生下来的孩子，怎么舍得这般打他？许志军看到打架的两人，赶紧过去拉人。妈，这街坊邻居的，要是被人看到，不是让人看了笑话。李红，这是我老大唯一的女儿，你这么对她，你就不怕她晚上来找你？我告诉你，要是让我再发现你打孩子，我就打死你这个丧良心的！李红自知理亏，只能捂着脸哭，不敢说话。就在这时，3个军嫂去陆静怡家刚好经过，就听到屋里的哭声，于是停了下来。李同志，你们家怎么了？需不需要帮忙？许志军听到声音，赶紧走了出去。3个嫂子见到出来的人是许志军，都愣了。许同志，你怎么在这里？这不是吃饱了没事出来溜溜，正好我媳妇让我给我嫂子送点东西。原来是这样，屋里怎么了？我怎么听着好像是婶子和李红的声音？刚刚屋子里跑进去一只老鼠，吓到我嫂子，我妈在追老鼠呢。老鼠，许同志，你们可要小心了，
那老鼠饿起来说不定会啃孩子，让婶子和你嫂子注意一些。是的，是的，谢谢你们了。三个嫂子说完就走了。他回到屋子，经过这么一闹，屋子里的两个人也冷静下来了。许志军真是一个头两个大，不行，不能再让这两个人单独待着。这才几天，他们都已经打了几次架了。妈，有什么事情好好说，到处都是街坊邻居的，万一被人知道了，嫂子以后还怎么在这里待下去？李红做出这样的事情，他都不要脸，我这老脸也不要了。妈，要不你还是过去照顾陆静怡吧。你丈母娘在，哪里轮得到我？再说我要是过去，你嫂子怎么办？那就让嫂子去我那边吧，反正照顾一个也是照顾，两个也是照顾。李红听到跟陆静怡住一起，瞬间就不哭了。要是能搬去和陆静怡一起，那陆静怡吃的用的岂不是有我一份？可是我搬过去，弟媳会不会不同意？不会，她心肠最好了，一会儿我回去和她说一声。李红笑着看了眼婆婆怀里的孩子，背地里欺负陆静怡的女儿有什么意思？我就要当着陆静怡的面欺负，以后等陆静怡知道事情的真相，她一定会后悔莫及吧。另一边，三个嫂子刚到来到静怡家，碰上王佩出门倒水，正好看到他们三个人站在门口。婶子，我们是来看龙宝的，龙宝太可爱的，我们都很喜欢。那进来喝口茶吧。龙宝这么小就会笑了？那可不，这孩子鬼精鬼精的。陆同志，你是怎么把孩子养得这么好的？你是不是有什么秘诀？跟我们分享一下呗，我们也学点经验。哪有什么秘诀，龙宝是上天赐给我的宝贝。这时王佩端着茶水进来，还拿着一些糖果给大家吃。婶子，陆同志，你们太大方了，对外人都这么大方，难怪那么照顾李红。是啊，今天我们还看见徐志军去给他送东西了。以前李红还总是说你小气，就知道欺负他。他话还没说完，就被另外一个人撞了一下。李红说我小气，我欺负他。当初得知李红也怀孕，觉得丈夫大哥去世，留下孤儿寡母可怜，还经常让丈夫送一些吃的过去。现在李红吃着我的东西，还背地骂我，果然是一条养不熟的白眼狼。陆同志，我们知道你大方，但许同志的大哥毕竟走了，你总是让许同志过去，难免会惹人误会。每次爸爸去看李红的时候，被人看到都会说是妈妈让他过去给李红送东西的。听到小奶音，陆静怡终于弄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许志军居然拿我做挡箭牌，不过以后你们没机会了。于是陆静怡故意惊讶地说，我没让许志军送东西啊，我也是第一次怀孕，东西只买了一份。既然不是陆同志让他去的，他一个大男人总是往李红那里跑是怎么回事？那又不是他的孩子。是啊，陆同志，这许同志真是奇怪，我们每次来你家都没见到他。我也不知道他在忙什么，我在医院的时候，他还一直忙着在军队里训练。不对啊，每个人都有30天陪产假的，我听我家老张说这几天许同志都没有去训练。咦，那真是奇怪了，许志军这几天都没有训练，也没有陪着我，那他这几天在哪里？陆同志，我们也不能瞒着你，我经常看到你男人在李红的家里出来。不可能，他说他在忙着训练。三个嫂子对视一眼，也不好当面说什么，简单聊了几句就走了。于是天还没黑，整个大院的人都知道许志军不在家里照顾自己的媳妇，整天往李红那边跑，很快就传到许志军的妈妈耳朵里了。你们这些丧良心的，竟敢在我背后乱说我儿子的坏话！老姐姐，不是我乱说，你小儿子总是去找你大媳妇，你不觉得奇怪吗？奶奶都被问懵了，她猛地想到这几天总是能看到小儿子，她差点气死了。她快速回家，回到家发现小儿子也在。老二，天都黑了，你怎么还在这里？丈夫为了能照顾白月光，每天都以妻子的名义去见她，却不知她这奇怪的行为很快被妻子发现。被拆穿后，丈夫却一顿指责妻子。接上集。老二，天都黑了，你怎么还在这里？妈，你吃了饭喜欢出去散步，家里就嫂子和侄女两个人，我不放心，所以我就过来在这里看着。妈，我正在和许志军商量去弟媳那里，这样弟媳的妈妈能帮你，你也能轻松一点。哼，你当你自己是谁？敢让老二的婆婆照顾你，我都没这么大的脸。天黑了，你给我赶紧回去。妈，你这是干什么？你还敢问我干什么？你都不知道外面那些人是怎么说你的，一天到晚往李红的房间里跑，你不要脸，我还要脸。之后这里有我照顾着，你别来了。怎么会这样？是谁传的？你也不知道和你媳妇串通好，不少人看到你经常往这边来，别人去你媳妇那里一问，你媳妇根本没让你过来送东西，一来二去，难听的话就传出来了。听到这，许志军带着怒气，匆匆就往家里走。看到陆静怡开口就是训斥。陆静怡，外面的谣言是不是你传的？我不过就是多去看嫂子几次，你有必要到处和人胡说？此时陆静怡正在喝汤，许志军闯进来就是劈头盖脸一阵指责，他气得就把勺子甩在了他脸上。你还有脸来问我，我和别人说什么了？我和别人说我去嫂子那边，是你拜托我给她送东西，你为什么？为什么？他的声音越来越小，透着几分心虚。你怎么不继续说下去了？是我让你去的吗？那你也不应该乱说，现在大家都传我和嫂子的闲话，你让嫂子以后怎么办？许志军，
我还在这里，你就敢欺负我女儿？王佩气得抓起旁边的扫帚就往许志军的身上打。妈，别打了，别打了，我轻点。我就是要打死你！你媳妇还在坐月子，你是不是想她气出病来？这么大的动静，一下子引得周围的人都过来看热闹。婶子，你快点把扫帚放下来，有什么事情不能好好说？是啊，许同志，你到底做了什么？你快点和你丈母娘道歉啊！许志军看到这么多人，赶紧怂了。妈，我错了，我们进去说，别让人看了笑话。我怕什么？大家都过来评评理。我也是今天听人说起才知道，我女儿生完孩子，许志军有1个月的假期，他倒好，天天骗我们训练，每天都不知道在哪里，就连他媳妇出院，他也没来接。我知道他嫂子孤儿寡母，他要去帮忙。刚刚他居然冲到我女儿房间里，问我女儿为什么要到处和别人乱说。许同志，你这就过分了。不管怎么说，你媳妇刚刚给你生了个女儿，你怎么能这么做？是啊，要是我丈夫这么对我，我早就和他闹了。陆同志就是脾气太好了。许志军看着周围指指点点的人，脑子一下子清醒。我真是糊涂了，居然和李红走得这么近。要是真让陆静怡一家人起疑心，后半辈子就完了。妈，我和我哥是农村出来的，小时候没饭吃，是他把剩下来的口粮给我吃。后来我哥参军，还寄钱回家养着我们一大家子人。我从小就发誓一定要好好报答我哥。我哥走了，我只有照顾我的小侄女。我知道这段时间忽略静怡，妈，是我的错，你打我骂我吧，请你原谅我。王佩看着面前跪着的许志军，第一次觉得有点不寒而栗。许志军这个人对别人狠，对自己更狠，他竟然可以当着这么多的人面下跪。这时周围的人上来拉许志军起来。爸妈和静怡不原谅我，我就不起来。这段时间是我做的不对，我知道错了，以后我不去看嫂子了。妈，请你原谅我。婶子，看来许志军和他嫂子真的没什么，毕竟死者为大，怎么说都是一家人。是啊，婶子，你就别生气了。就在这个时候，指导员穿过人群进来，他看着围了一院子的人，好奇地问到底怎么回事。在周围的人七嘴八舌下，指导员搞清楚怎么回事。婶子，许同志确实有错，你消消气。指导员，不是我故意为难他，我女儿在医院住着，他都很少来看，今天就跟吃了炸药一样，来了就骂我女儿。我女儿什么时候受过这样的委屈？我看着都心疼。是，我们都知道军嫂们的不容易，我替许同志向你们道歉，我会好好找许同治疗，你也别气坏了身体。明明知道许志军是个畜生，但没有证据。按照规定，军婚不允许破坏。不过没关系，我总会抓住许志军的把柄，以后把事情弄清楚，别一回来就质问静怡。妈，我知道错了。婶子，你去照顾弟妹，我找许同志好好聊聊。一听到指导员说的话，许志军当即慌了。现在正是他往上提一提的关键时间，要是给指导员留下坏印象，他这次就没机会了。王佩看了眼脸色苍白的许志军，用手挡着嘴。他怕自己当场笑出来。指导员，那就麻烦你了。不麻烦。指导员把许志军带到办公室里，对他进行了思想政治上的教育。许同志，我们知道你家里的情况，但你嫂子那边有你妈照顾，于情于理你都不该抛下你媳妇去照顾你嫂子，这点你认不认？在指导员面前，许志军就像是一只乖巧的猫，指导员说什么他都认错。鉴于你认错态度良好，这件事情就算了。许志军看到指导员不追究，终于松了一口气。谢谢指导员。你媳妇给你生了个女儿，你要多多体谅一些，他们也不容易。行了，你回去吧。好的。他回到家就看到媳妇在给孩子讲故事。他现在这么小，能听懂吗？陆静怡看了他一眼，并没有理会他，继续跟龙宝讲故事。许志军看到媳妇没理会他，知道他还在生气。媳妇，对不起，我最近真是昏了头，我只顾着想着要报答大哥的恩情，最近忽略了你们母女，我和你道歉。快看，这个男人竟然狂扇自己的脸，而一旁的妻子却一副看好戏的样子。许志军的手一僵，往脸上轻轻摸了几下之后就放下手。媳妇，能不能原谅我？原谅个屁！周然听到小奶音吐出的脏话，陆静怡吓了一跳。我们一家人都不敢在龙宝面前说脏话，这话是和谁学的？陆静怡惊讶看着小龙宝，许志军也顺着他的视线看过去。龙宝就像一个粉嫩的小团子，脸蛋圆润的仿佛能掐出水来。这可是我的孩子龙宝，真可爱，爸爸抱抱。我是爸爸。爸爸你个头，我打嘎你！小龙宝抬起来手，一巴掌就打在许志军的脸上。陆静怡害怕许志军对孩子不利，她赶紧把孩子抢过来。哎呀呀，没有多打2下。许志军难以置信摸着自己的红肿的脸，他没想到一个小孩子力气这么大。他低头看向陆静怡怀里的孩子，看我干嘛？长大打嘎你，让你欺负妈妈。这是一个孩子能有的力气？你总不至于和一个孩子计较吧？这孩子力气本来就大，又是刚刚吃饱了，力气没地方撒。你很少抱他，他也不认识你，所以才会不小心挥到你。我当然不生气，静怡，谢谢你，你把龙宝养得很好。
许知巨虽然被挨了一巴掌，但是看到龙宝这么可爱，他也不生气。不过就算打死他，他也想不到，刚刚那一巴掌就是孩子故意打他的。就在这个时候，王佩端了一盆水进来。志军，接下来几天你就住到隔壁房间去吧，我和静怡睡。为什么？孩子起夜喂奶比较麻烦，要是吵着你，你第二天不好训练。许志军现在真是有苦说不出，当初为了去照顾李红找来的借口，现在他也不敢说，害怕陆静怡起疑心。行，那我今晚就去隔壁睡。妈，你和静怡早点休息。龙宝，外婆来给你擦澡擦屁屁了。许志军在出去之前，下意识看了眼陆静怡。陆静怡在昏黄的灯光下，皮肤泛着淡淡的光晕，眼睛温柔而明亮。她好像比生孩子前更加漂亮了。陆静怡抬头正好和他四目相对，她的眼神让他恶心的差点吐出来。你们好好休息，我先去睡了，有什么事情叫我。去吧。我刚刚听到动静就赶紧进来了，这是怎么了？我打了那个大坏蛋。刚刚许志军抱龙宝的时候，龙宝给了他一巴掌。龙宝做得好，妈，你别教坏他。龙宝打坏人，当然要夸奖了。我家龙宝真棒。外婆亲切。夜渐渐深了，不过就在这深夜，也有人没有睡。志巨，你怎么这么晚才来？我们这几天不要再见面了，之后由妈照顾你，我就不过来了。为什么？是不是陆静怡那个贱人黏着你？不是，这几天我总是往你这里跑，被人看到了，我马上就要往上提一提。要是这个时候闹出事情，也不知道下次机会是什么时候。李红一听和提干有关，顿时松了一口气。那好，不过你可不能忘了我。等我出月子，我就去看看云舒。云舒最近怎么样？许志军下意识抬手摸了一下还在疼的脸，他没想到这个女儿力气这么大。那孩子现在就是个小霸王，力气不小。我抱她的时候还给了我一巴掌。这么厉害，不愧是我和你的女儿。闭嘴！以后这话不许再说，不然我们两个人就完了。我知道了，这不是和你说吗？我以后肯定不说了。以后你就忘记这件事情，你就好好养小桃，把她当成你自己的女儿。反正陆静怡是肯定不会亏待龙宝的。一听到小桃两个字，李红的脸顿时拉下来。知道了，知道了。妈做的菜没有水，我都没奶喂小桃。要不你和你媳妇说说，把她的菜分我一点。到时候再说吧，我现在也不好提，我先走了。李红依依不舍地看着他离开。他回到屋子后，就看到了熟睡的小桃，他气得直接一巴掌打在小桃身上。小桃被痛醒了，张嘴就是哭。都是你吗？怎么会有他那样的贱人？我打嘎你，都是他抢走了我的人。小桃本来就是早产的，而且自从生下来就很少吃饱，就连哭声都和小猫似的。李红丝毫没有怜悯，一下又一下打在孩子的身上。李红打累了才收手。我不会让你死，我要让陆静怡知道，她女儿这么多年一直在我的眼皮底下受苦，到时候她的脸色一定很有意思。之后的几天，许志军训练回来，王佩故意让他干一些苦力活，扫地、倒马桶。这天许志军进来扫地的时候，龙宝挥着拳头，笑着看许志军。龙宝，你看到爸爸就笑，是不是很喜欢爸爸？爸爸也喜欢龙宝，来，爸爸抱抱。喜欢打你，打，哎呀，手短，够不到。许志军还以为他挥手是在回答喜欢他，看着龙宝的眼神更加温柔。你赶紧扫地，一会儿妈要做饭，你帮忙烧过。许志军抬头对上了陆静怡明澈的双眸。静怡，你生了孩子更加漂亮了。许志军怎么这么恶心？一边心里喜欢另一个人，却能和我生孩子。陆静怡正想臭骂他一顿，突然许志军跳了起来。龙宝尿了。听到声音的王佩赶紧进来，把龙宝接过来。哎呀，我的小龙宝啊，怎么这么调皮？怎么尿在你身上？你快点去换一身衣服。许志军虽然有些气恼，但他总不至于和一个还没满月的孩子生气。许志军赶紧转身出去换衣服。我要教训欺负妈妈的坏蛋。我们龙宝真棒，这么小就知道保护妈妈。就在这个时候，门外突然传来敲门的声音。婶子，你在家吗？你这孩子几天不见，怎么瘦了这么多？快进来。女人不顾生死为丈夫挡刀，导致自己终生不能有孕，谁知还不到3年时间，婆婆一家却偷偷给她吃备孕的药。静怡，雅琴，你怎么了？是不是你丈夫欺负你了？静怡，我听了龙宝的话，查看了家里计生用品，都是动了手脚的。他怎么能这么做？当年你不顾性命为他挡刀，现在却不顾你的生死要孩子，真是真心为了狗。那你接下来打算怎么做？我不知道，这么多年他对我很好，我也知道这些年他爸妈因为没孩子一直在催他，而且他还跪下来和我道歉，说以后再也不会了，也不会再逼我，还说要和我好好过日子。他为了跟我和好，连自尊都不要了。我现在要是跟他说离婚的话，会不会太伤他的心了？他连自尊都不要，说明他想要的东西比自尊更重要。他发现下跪都没用，已经把他爸妈叫来了。陆静怡听到小奶音，顿时豁然开朗，
雅琴的丈夫就和许志军一样，他们甘愿下跪道歉认错，就是因为舍不得他家的钱和为他事业上的助力。他既然把他爸妈都叫过来了，我现在该怎么办？你不能怀孕也是因为就他儿子导致的，现在他们这样做根本没有为你考虑。你要真不想和他们过，你就和他分开，我会一直帮你的。好，静怡，谢谢你。对了，龙宝过几天就满月了，你们打算怎么给龙宝办满月宴？请双方的亲戚去国营大饭店吃，虽然远了点，但里面的菜齐全，不用自己费心。不行啊，那太隆重了。我的女儿当然是要给最好的。可是我现在是上升最关键的时候，你闹出这么大的动静，影响很差，你让别人怎么看我？还想往上升一升，想屁吃呢！我会尽快找到证据，让你身败名裂。满月席而已，没那么严重。对啊，那是你的私事，大家也都知道你家里的情况，肯定不会怎么样的。静怡，我也不是为了自己，你看别的军嫂都是自己在家里做菜，然后请几个平时玩的比较好的同志回来吃饭，你搞得特立独行，不说别人，指导员肯定会来说我。你也不想我这么多年的努力功亏一篑吧？我也想努力配得上你。哼，说的比唱的还好听。就放在家里请，去外面吃饭，爸爸不会把那些人叫来吃饭，他们不来，怎么知道他是什么样的人？依照李红的脾气，那天肯定会闹事。龙宝说的没错，只有领导们都来了，亲眼看看许志军做的那些好事，这样才能彻底断了许志军上升的路。好，那就听你的。不过我要请王嫂子来帮忙做饭，至少要请3桌，我还要买糖，让大家都沾沾喜气。行，都听你的，这是我这个月的补贴，你拿去，想买什么就买什么。陆静怡毫不犹豫地将钱拿过来。许志军看他这么听话，还以为他还和之前一样好糊弄，但他不知道，要不是龙宝说的那几句，陆静怡根本不会同意。静怡，许志军对你真好。那是你不知道，他们背地里干了什么丧良心的事。怎么了？是不是许志军做了什么对不起你的事情？就是爸爸和李红一起生了个孩子，然后想要把我和他们的女儿调换，没想到外婆又把我换回来了。每一个字我都听得懂，但是结合起来，我就有点听不懂啊。许志军以为龙宝是他和李红的孩子，他和我在一起就是贪图我家的钱，想要踩着我往上爬。李红不是你嫂子吗？她怎么能做出这种违背伦理的事情？他妈知道吗？你觉得如果他要是知道了，是帮他自己的儿子还是帮我？不行，你不能受这样的窝囊气，我去给你讨个公道。站住！证据呢？有什么证据证明小桃是他们2个人的孩子？你应该知道我的情况，没有证据的情况下，我和他不可能离婚，提前说开只会打草惊蛇。那你就忍着他欺骗利用你。我已经知道真相，留在许志军身边，我才可以亲手让他身败名裂。别说我的事了，我有分寸。你的事情你打算怎么办？我再看看他的表现吧，一时之下我还没法决定。其实没必要纠结，你要是真喜欢，那就继续在一起，要是觉得忍受不了，把他踢掉就行。好的，我会好好考虑的。吃了午饭，王佩送了苏雅琴回家。苏雅琴一进门就看到公公婆婆和丈夫都在。大妈，你们怎么来了？我这不是听阿强说你们闹脾气，我们索性就过来给你解释一下。雅琴，你就别和阿强生气了，这全都是我的主意，是我的错。事情已经过去3年了，你的身体怎么样也养好了。再说我周围的人一个个都抱上孙子，我也想要一个。我这不是怕你不同意，所以才让阿强那么干的。你要怪就怪我吧。妈，是赵强叫你来做说客的吗？阿强也是不想你生气，都是夫妻床头吵架床尾和，你要有什么不痛快你就说出来，我和你爸肯定站在你这边。苏雅琴看着眼前的公婆，感觉无比陌生。她从小失去父母，要不是爸爸的几个战友救助她和哥哥长大，说不定早就饿死了。所以当初赵强的父母对她好，让她以为结婚之后终于有了爸妈。但现在看来，她好像误会了，这3个人只会团结起来欺负她一个人。爸妈，我没和赵强生气，既然你们来了，就多玩几天，我还要加班。我先搬去医院提供的宿舍住。说完，他就走进屋子。赵强赶紧跟后面，看着他收拾衣服，连忙把衣服抢过来。苏雅琴，我爸妈都亲自过来给你道歉，你干嘛还要搬出去？你到底还想怎么样？我说过，我们之间需要冷静一下。既然你不听我的，把你爸妈叫过来，那我只能回医院。你可以继续闹，到时候我就去找我哥。说到他哥，赵强一下子老实了。苏雅琴抢回他手里的衣服，装了一些衣服就出了门。雅琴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强硬了？她去见了陆静怡，肯定是陆静怡挑拨离间。那个女人怎么能这样？亏我还以为她是个好的。不能再这样下去，拖得越久，我怕雅琴越想和我离婚。那你想怎么做？妈，你就在这里住下来，3天之后你就说你生病了，要她回来看。行。第2天，王佩就拿着钱
到厂子里找王嫂子，开出10块钱让她帮忙过做酒席。你放心，这只是拜托你帮忙的钱，所有的菜我们自己来处理，也就请3桌。王嫂子本来还在犹豫，但是看着手上的10块钱，王嫂子才点头答应。嫂子，做一顿饭能拿到10块钱，你怎么还不高兴？你又不是不知道陆同志以前是怎么欺负李红的，我怕我做的菜不合他的口味，他那样的资本家大小姐，万一恨上我怎么办？你怕什么？反正钱都给你了，而且我看陆同志自从生了孩子之后，脾气就非常好。话虽然这么说，但我不放心，我去找李红问问。于是王嫂子来到李红的家里，问陆静怡一家人的喜好。李红一听陆静怡要给云舒办满月酒，要不是在坐月子，她都要开心的跳起来了。我怎么不知道他们要办满月酒？李红，我记得你和陆同志同一天生的，你孩子的满月酒什么时候办？李红下意识看向睡觉的小桃。呵，他也配？嫂子，你也知道我男人5个月前没了，我刚刚生，现在就靠救济金活着，哪有钱给孩子办满月酒？哎，还是我弟媳命好，有娘家和丈夫疼着。要是换个好脾气的弟媳，我说不定就豁出这张脸去说我添上一些钱，怎么样也当是给我家小桃也捎上，也当是凑凑喜气。不过你也知道我那个弟媳的脾气，她肯定不会同意的。你也别太难过，未来的日子肯定会越来越好的，家家都有难念的经。李红，你和我说说你弟媳一家人的口味。于是李红把她知道的都告诉了王嫂子。王嫂子，你也不用太害怕，我弟媳对外人还是很好的。这不，我听说最近去看云舒的嫂子都分到不少糖呢。好，谢谢你了。等钱嫂子离开之后，奶奶端了一碗鸡蛋过来了。那嫂子过来找你干什么？她来问我陆静怡一家人的喜好。陆静怡要给孩子做满月酒，妈，小桃的满月酒怎么办？如果办满月酒，那些过来吃饭的人给的红包就是我的。满月请什么酒？那凭什么陆静怡能办？你拿什么和任静怡比？钱呢？难不成给孩子办满月酒是陆静怡出的钱？当然不是，是老二出的。你要分清楚你自己和静怡的情况，什么事都和他争，你也要看看你自己配不配。奶奶说完就直接出去了，李红差点气死了。我怎么就不配了？都是老许家的媳妇，生的还都是女儿，我还是陆静怡的嫂子，凭什么陆静怡处处压我一头？就在这个时候，旁边的小桃饿了，还没睁开眼睛就开始哭，哭，就知道哭，连满月酒都办不了，要你有什么用？李红气不过，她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找了个路过的嫂子，让嫂子把许志军叫过来。许志军是吃完晚饭过来的。女人想要给孩子办满月酒，却遭到奶奶的拒绝，于是她气不过，于是到了晚上，直接把丈夫的弟弟喊到了家里。你喊我来这里是有什么事？怎么这么久都没来看我？我还以为你忘记我了。你是不是疯了？你怎么能随便找一个人到家里来叫我？万一被静怡发现我们怎么办？我也是为了云舒的满月酒。云舒的满月酒怎么了？我想让小桃的满月酒和云舒的一起办，我还能去看看云舒。不行。为什么不行？你是不是已经爱上陆静怡那个贱人了？这都什么和什么？小桃总是哭哭啼啼，要是把云舒的满月宴搞砸，你这个当妈的不是也后悔？但是陆静怡什么都有，我天天吃鸡蛋，我想吃鸡，妈都不给我做，小桃天天都吃不饱。许志军看了眼睡着的小桃，终究狠不下心。不管怎么说，小桃都是他的孩子，他把口袋里所有的钱都翻出来递给李红。这是我所有的钱，等出了月子练吃点好的补补。好，我可以不给小桃办满月酒，但我要去看云舒。自从云舒生下来之后，我还从来没见过云舒，我很想我们的女儿。许志军想了想，于是答应了下来。不过你要答应，不能毁了云舒的满月宴，我还会请几个领导过来，你千万不能给我惹事。是为了你往上升一升的事情。是的，你放心好了，我肯定不闹事。就在这时，徐志军的妈妈进来了，看到徐志军在这，还有些意外。老二，你怎么来了？我来看看侄女。你赶紧回去，等下又被人说闲话。好。苏头志，不好了，你婆婆晕倒了，你赶紧回去看看。什么？婆婆的身体一向很好，怎么会突然晕倒？苏雅琴没多想，赶紧骑上自行车就往家里赶。当苏雅琴骑进一个巷子的时候，巷子口突然出现3个拿着棍子的男人。小美人，这是要去哪？苏雅琴想要掉头，但是掉头发现背后也有2个同样拿着棍子的男人。赶紧把身上的钱全都交出来。苏雅琴赶紧掏出口袋里的钱扔过去。都在这里了，我家里还有点事情，你放我离开。不要着急嘛，我看你长得这么水灵水灵的，要不给我们兄弟几个快活快活。这个女人只因一个人走在无人的街道，就被一群小混混给绑架了。你们放开我，我哥可是市长。哎呦，还是市长，我吓死了，我还没做过市长妹夫呢。小美人，我来了。就在这时，就看到赵强骑着自行车过来。你给老子滚开！
少管闲事。她是我媳妇，你们放开她。你们不是想要钱吗？我这里有。赵强从口袋里拿出来了50块钱，就这么点钱，打发要饭的呢？这里是50块，已经不少了。我爸妈和弟弟妹妹就在后面，你们赶紧拿了钱，我就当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你们要是不放人，一会儿人多，万一有人报警，你们可少不了牢狱之灾。那几个人对视一眼，想了想，没必要为了50块进一趟派出所，于是他们拿了赵强手上的50块钱，就匆匆的离开。雅琴，你没事吧？幸好你来了，不然我都不知道会是什么下场。你别怕，我在。对不起雅琴，吓到你了吧？我应该早点去医院接你的。当初妈晕倒了，我把妈送的卫生所才想起来接你，以后我都会第一时间来接你的。妈怎么了？医生说妈这几天没吃好也没睡好，好在没什么事情，掉一瓶水就没事了。我们先回家吧。两个坐了2个小时才回到家，婆婆看到她回来，连忙上前。雅琴，你这是怎么了？怎么脸色这么难看？眼睛也肿成这样，是不是医院里有人欺负你？苏雅琴不想再提起刚刚的事情。我没事，妈，你怎么样了？医生怎么会说你吃不好睡不好？还不就是因为我的催促，导致你和阿强吵架。雅琴，以后我再也不催了，你能不能原谅阿强？媳妇，我真的知道错了。苏雅琴想到刚刚她差点被人拖到小巷子里，要不是赵强，她都不敢想会发生什么，于是她答应了，不再生气。雅琴，谢谢你原谅我，我发誓以后我一定会对你好，会爱你一辈子的。这样才好吗？我今晚终于能够睡个好觉。雅琴，我看你的脸色不太好，就请假几天在家里休息。好。陆静怡这几天都忙着办满月酒的事情，她亲自写请帖，打算把朋友领导都请过来。等她写完请帖，突然想起来雅琴有好几天没来了，于是陆静怡拜托一个嫂子给雅琴送请帖。但是嫂子中午采购回来说她去医院一问，苏雅琴请假了，已经3天没有上班。雅琴请假3天，怎么可能不来看龙宝？况且雅琴好端端的请假做什么？她实在放心不下，于是让妈亲自去雅琴家里送请帖，让她在满月酒过来吃饭。婶子，你怎么来了？我好不容易把媳妇哄好，不能让雅琴再去见陆静怡，等下陆静怡又要乱说话。于是他挡在门口，丝毫没有让王佩进去的意思。雅琴在家吗？在家。婶子，你有什么事情直接和我说就行。王佩已从女儿得知赵强的所作所为，况且雅琴突然请假3天，人也没有消息，陆静怡不放心，特意叮嘱她要看到雅琴本人没事才行。我要亲自和雅琴说。婶子，雅琴身体不舒服，并不是我不叫她。就在这个时候，苏雅琴听到声音，打开门出来，看到门口争吵的2个人，赶紧走了出来。婶子，你来了，快点进来坐。雅琴，你怎么了？怎么又瘦了这么多？我没事。婶子，你怎么来了？大后天是龙宝满月，是想请你过去吃饭。好啊，很多天没看龙宝，我都很想他了。你这几天身体不好，要不就别去了吧。那怎么行？那是我干女儿，婶子你放心，我肯定会去的。好，你没事，那我就先回去了。转眼间就到了龙宝的满月酒，一早的家里就热闹的紧了。外公早早的派人去拉新鲜的菜了，大家都有各自的活忙着。接上集，媳妇，嫂子听说我们的龙宝很可爱，也想要来参加龙宝的满月宴。哼，这2个人还以为龙宝是他们的女儿吧？龙宝说的对，不把人请过来，怎么让别人看热闹？我倒要看看他要闹出什么花样。好啊，嫂子想看就让他来看吧。好的。许志军刚把衣服洗完，直接就去找几个领导，邀请他们一起过来吃满月酒。正好几个领导正聚在一起讨论这次提干的事情，一听说许志军来了，赶紧住嘴。正好几位领导都在，那就正好，省得我到处跑。我家云叔大后天办满月酒，领导们有空吗？要不都来我家热闹热闹。这么快你家孩子都满月了，当然要去。许同志，我可是听说了，您的女儿生得和年画上的娃娃一样可爱，我倒是要去看看有没有那么好看。行，我们到时候都去。志军，你身上的衣服怎么湿了？这么冷的天也不换一件，小心生病。许志军低头看了眼自己身上的衣服，有些不好的意思说：嗨，我这不是急着出来接各位领导，这是洗衣服溅上去的，里面没湿，一会儿就干了。你在家还洗衣服呢？我丈母娘一个人照顾媳妇，我怕她累着，也就顺手的事。许志军走了之后，几个领导对视一眼，大家都满意的点头。这个许同志平时训练认真，没想到在家也这么疼媳妇，我看他还不错。确实，而且他老丈人做了不少贡献，和其他几个人相比，许志举虽然不是最优秀的，但他平时挑不出毛病，对待下面的兵也是非常认真。团长，你觉得呢？不知通思考片刻说，反正还有时间，再观察观察。也是，不过我还是比较看好许同志。很快酒席就要开始了，军嫂们都来看龙宝，李红也跟来了。她一眼就看到被人抱在怀里的龙宝，刚满月的孩子就像个瓷娃娃，一双圆溜溜的大眼睛滴溜溜的转个不停，那可爱机灵的模样引得其他嫂子连连夸赞。我的女儿居然这么漂亮，龙宝，我是大伯母，快点给我抱抱。李红，你今天不是刚出月子吗？你的孩子呢？怎么没抱过来一起玩？他睡觉呢。
原来就是这个恶毒的女人想要欺负我。只见龙宝随手一挥，一个巴掌就打在李红的脸上，痛得李红难以置信地看着怀里的孩子。这孩子哪来这么大的力气？李红，看来龙宝很喜欢你，他都伸手摸你了。旁边的人完全没看出这一巴掌的威力，而李红却痛得龇牙咧嘴。但是周围人看着他，只能笑着。我也很喜欢龙宝，打打打！看着龙宝挥舞的手，李红赶紧把孩子往下放一些。这孩子的力气真大，完全看不出来是刚刚满月的孩子。这可是我的孩子，也是。像陆静怡那样的资本家小姐，怎么可能生出这么有力气的孩子？小桃就连哭声都和小猫一样。陆静怡换了一身红色的衣服出来，就看到大家围在一起。李红抱着龙宝，哎呀呀，居然只打了一下。陆静怡下意识看向李红，就看到李红的脸上有一个小小的巴掌印。陆静怡差点笑出来。嫂子，把孩子给我吧。静怡，我刚抱上龙宝，你就让我多抱一会儿。你也知道小桃身体不太好，我希望能沾沾龙宝的喜气。我之前去看你家小桃的时候，发现小桃哭起来都是有气无力的，是不是因为你早产的缘故？应该是什么样的妈才会生下什么样的孩子。就像我一直劳作，身体强壮，所以云舒的力气才这么大，而陆静怡瘦瘦弱弱，才会生出小桃那么没有福气的孩子。我已经迫不及想知道，要是陆静怡知道小桃是她的孩子，陆静怡在回想起来的时候该有多后悔。你也别说这种话，孩子养着养着身体就会好的。就在这时，李红突然感到胸口一烫，低头一看，发现胸口湿了一大片。呀，龙宝尿了。陆静怡走上前，她把孩子抱了过来。李红，你刚刚出月子，赶紧回去换一身衣服，你也别嫌弃这尿，这可是沾喜气呢。龙宝又是摸你又是尿你，看得出来他很喜欢你，不然他怎么不摸别人，不闹在别人身上？龙宝喜欢我，这难道就是母女心连心？静怡，我就懒得回去换衣服了，你的衣服借我穿2件。陆静怡的衣服不少都是从国外带回来的，很多样式我见都没见过，之前早就想要几件了，但不知道怎么开口要，现在正好有这个机会。李红还以为陆静怡跟以前一样，他问他要什么他就会给，他笑着看着陆静怡满脸得意的样子，却不知下一面就被打脸。想穿我衣服，想得美。嫂子，不是我不借给你，你也不看看你现在的样子，我的衣服你穿不下。李红下意识地看了看自己，又看了看陆静怡，她都忘记自己怀孕之后长胖几10斤，反而陆静怡虽然刚生的时候也胖了一些，但经过月子的休养，不仅变得好看，就连身材也瘦回去。李红也只能黑着脸出去。许志军看到走出来的李红，看着她脸色难看，胸口也有一滩水，于是小声地问：你怎么了？是不是陆静怡欺负你了？不是，是云舒尿在我身上，嫂子们还说云舒喜欢我呢。难不成真是母女连心？怎么龙宝就从来没尿在陆静怡身上过？你赶紧回去换一身衣服，然后尽快过来，已经开始炒菜了。行，那我赶紧回去换衣服。许志军看着他离开，就看到几个领导往姨这边走过来，他赶紧迎上去。团长、副团长、指导员、政委，你们都来了，快点进来坐。许志军，快点带我们去看看你女儿。好，我这就带你们过去。女孩乃是神龙转世，今天是她穿来的第1个月，村民都纷纷来为她祝贺。接上集，这孩子果然像是大家说的那样，长得像年画里的娃娃，看着就非常有福气。是啊，安和，你喜欢妹妹吗？喜欢，妹妹长得好看。安和这么小就能看出妹妹长得好看了。顾安他蹲下身，他伸出食指戳了戳龙宝的脸，龙宝也学着他的样子，伸手戳戳顾安和的脸。妹妹的脸软软的，你的脸也是软软的。顾安惊讶地看向龙宝，刚刚的声音好像是从妹妹身上传过来的，难不成刚刚的话是妹妹说的？正在他疑惑之时，又传来一阵小奶音，喜欢，哥哥好看。哇，这下他能确定声音是从龙宝传出来的。妹妹这么小就能说话，和其他小孩子不一样吧？我喜欢妹妹，妹妹聪明。你这孩子，她刚刚满月，你怎么看出她聪明的？其他人好像都听不到妹妹说话。很快就到吃饭时间，大家都开心的吃着饭。吃了饭，静怡就把苏雅琴拉到了房间。雅琴，我让人去医院给你送请帖，听说你已经3、4天没去上班了，是怎么回事啊？那天我回家的路上遇到抢劫的人。怎么会这样？你没什么事吧？我没事，好在赵强及时赶到，不然他们看我漂亮，就想要把我拉到小巷子里，我被吓到了，所以这几天一直请假在家里。幸亏赵强来得及时，不然后果不堪设想。不是他来得及时，那些人就是他故意找来的。什么？是赵强找的？他这样做就是为了得到干妈的原谅。什么？真不敢相信，赵强为了让你原谅他，居然会故意找人来调戏你。换做是别人估计也不会相信。去看看存折是不是少了100块钱。苏雅琴突然想到，这几天赵强故意把她留在家里，不让她出门。其实今天赵强不想让我来的，而且我出门的时候，妈就突然摔倒了，一定要我送她去卫生所。是我坚持要来，让赵强带她去卫生所的。要不是我坚持要来，
就没办法从龙宝这里得知这件事情的真相。如果什么都不知道，我就会被骗一辈子。如今看来，赵强对我都是算计，只是我粗心大意，一直没有发现赵强歹毒的用心。静怡，我不想和他过了，每天晚上身边躺着这样的人，好可怕。赵强太过分了，放心，我肯定帮你。不过你要先把这件事情告诉你哥。我不敢说。说到他哥，苏雅琴缩缩脖子，她怕哥哥。自从爸妈都走了之后，哥哥就越来越沉默，小时候就非常凶。她曾经还以为哥哥不喜欢她，直到她帮赵强挡刀，哥哥赶过来给了赵强几拳，她才知道哥哥只是不知道怎么表达感情。后来，可即便知道，她也不知道怎么和哥哥相处。你不敢说，那我来说。不过你先回去查一查他还有什么其他的奇怪之处，还有龙宝说的那个钱的事，查清楚了再过来找我。好的，静怡，谢谢你。我去给你打水，你洗洗脸，你在房间里和龙宝玩。陆静怡出门时就看到李红和几个嫂子坐在一起，李红坐在人群中间，一边抹着眼泪一边说。陆静怡一下子就想到龙宝说过李红一直在背地里抹黑她，于是她悄悄走到别人看不到的地方偷听。李红，你别怪陆同志，他家是有钱办满月酒，我们都知道你不容易，下次陆同志欺负你，你就找你婆婆。找我婆婆根本没用，静怡他妈还在家里，我婆婆怎么可能斗得过静怡他妈？这也是，静怡他妈好像是什么钢琴家，很厉害的样子。以后你就关起门自己过，别再把钱给婆婆，免得陆同志用你的钱。我什么时候用李红的钱了？不过你弟妹确实过分，明明都是媳妇，怎么能把全家的衣服都让你来洗，还让你做饭，做的不好吃还要说你？陆静怡一听火气就上来了，她直接就冲了上去。李红，你今天给我说清楚，我什么时候用你钱了？你今天当着大家的面给我说清楚了，我怎么欺负你了？我也就是和嫂子们聊聊天。好一个聊天，你就光说你在家里做了多少事情，你怎么不说我送给你的东西？你手上的金戒指，还有你身上的衣服，哪都不是我送的。你是做饭洗衣服，但我每个月给你40块钱，你怎么不说了？40块钱？什么40块钱啊？因为嫂子来随军之后一直没有工作，我看她在家里做饭洗衣服，日子不好过，于是提出每个月给她40块钱，而且没生龙宝之前，家里买菜的钱可都是我给的。我真心实意的对你，你却到处颠倒是非，到处说我坏话，你还有没有良心了？每个月40，那和厂里工作一样，我们在厂里站一天也就40块钱，而且下班还需要做家务，你就只是在家里做家务而已，就能拿到和我们一样的工资，就这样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那是我应该得到的。陆静怡走上前抓着李红的头发，你应得的是吧？你到处跟人说我欺负你，今天正好这么多人看着，你现在倒是说说我是怎么欺负你的。你放开我，你弄疼我了。你不是很会说吗？现在给你机会，怎么不说了？凭什么你能办满月酒，我不能？我的满月酒是我自己出钱办的，有本事你也自己出钱啊！放屁！妈说了，你拿着志军的钱，那又怎么样？许志军是我丈夫，他本来就应该出钱，之前懒得和你计较，你真以为我好欺负了？陆静怡打了李红几个耳光，又扯下她头上的头绳，这也是她买的。之前她还感谢嫂子在家里忙，经常看到什么好东西都给嫂子带。谁能想到那么多好心，养了一头白眼狼？我的东西就是拿去喂狗，也不会给你。这边闹出来的动静不小，许志军听到之后赶紧跑过来，还有一些刚刚喝完茶的嫂子们也过来看热闹。他赶紧打量李红身上的情况，抬头就是质问陆静怡：陆静怡，你这是在干什么？今天是龙宝的满月酒，有什么事情不能之后再说？李红到处和人说我欺负他，你来的正好，你说我是不是每个月给他40块钱，让他帮忙洗衣做饭？就为了这个事你就打嫂子？不管什么原因，今天是龙宝的满月宴，你就不能忍忍？你除了让我受委屈还会做什么？你嫂子都在外人面前那么说我，我凭什么要忍？我有哪一句话是说错的？许志军下意识看向李红，李红哭得非常伤心，许志军一下子就心疼了。就算嫂子有错，你也不能打人。那我问你，我生龙宝之前，李红吃的穿的用的，哪一点不是我买的？就这样，他还说我欺负他，到处和人说我脾气不好，还有没有天理了？正好今天领导都在，就让他们来评评理。许志军的脑子一下子清醒，他赶紧看向周围的人。今天领导也在，闹出这么大事情，万一影响他进步怎么办？许同志没反对，看来陆同志说的都是真的，真是看不出来李红居然这么过分，吃着喝着人家的，背地里还说人家欺负他。要是一个月给我40块，别说让我洗衣做饭，就是让我伺候坐月子我都愿意。就是谁在家不洗衣做饭，陆同志也不是不想干，他有工作，不是给李红钱了吗？他还到处乱说。我看李红就是嫉妒陆同志。众人七嘴八舌的讨论着，听着大家的话，李红越想越委屈。我就和嫂子们闲聊2句，陆静怡居然还听到心里去了。说坏话颠3倒4，只是闲聊是吧？那正好，我现在刚好有空，
那我们就好好的聊一聊。陆静怡说完，直接就往李红身上打。眼看许志军正要过来帮腔，陆静怡不管了，连许志军一起打。打许志军的时候更狠了。这时，几个领导听到这么大的动静，赶过来看发生了什么。看到打架的几人吓了一跳，指导员赶紧上前把人拉开。这是怎么了？好端端的，怎么打起来了？黑心大嫂嫉妒妯娌过得好，有事没事的就在村里说她坏话。就在今天，刚好被妯娌逮了个正着，于是就被妯娌暴打了一顿。领导，你一定要给我做主。我生孩子之前，因为有工作没办法顾家，嫂子没有工资，所以我每个月给嫂子40块钱，让她帮忙做家务。没想到她在外面和人说我欺负她乡下来的，她吃的用的都是我买的，她完全不提。你媳妇说的是不是真的？是。本来你的家事我并不好管，但是每个军嫂都不容易，作为个男人，更加不能让自己的媳妇受委屈，知不知道？知道。陆同志、李同志，这件事情你们打算怎么处理？呀，他们还挺好的，居然没有让双方各退一步和稀泥。我怎么听到一个小女娃的声音？陆静怡听到熟悉的奶音，赶紧回头就看到雅琴抱着龙宝过来。我要求李红保证，以后再也不在背地里说我的坏话，而且他还要向我道歉。不可能，我为什么要跟他道歉？是他打我在先。许志军看到领导都在，不想事情再继续闹下去。嫂子，本来就是你不对，你赶紧道歉吧。许志军居然站在陆静怡那边，当着这么多人的面逼我道歉。许志军往几个领导身上瞄，示意他赶紧的。李红怕影响徐志军的升职，还是低头了。对不起，你还要保证，以后再也不能说我的坏话。在场的嫂子们都给我做个见证，这个仇我一定要报，要陆静怡后悔，我保证。李红说完后就哭着跑了。众人的注意力都在李红和陆静怡身上，并没有注意到顾团长的眼神时不时看向龙宝。许志军赶紧对几个领导解释，这件事都是我的错，我一直没发现家里的矛盾，因为我哥的去世，我总是想要多照顾嫂子一点，却忽略了自己的媳妇。领导们，我愿意写检讨，我保证这样的事情以后再也不会发生。家家有本难念的经，你回去好好安抚一下你的妻子。陆同志刚出月子，情绪波动也可以理解，你这个做丈夫的要多照顾一点。渣爹说话还真是不心虚，要不是他故意纵容，李红怎么敢在外面乱说？他就是故意让妈妈名声臭了，不能出去工作，真是好大的脸。别人不知道大伯是怎么死的，他难道不知道？顾直通这次听清了，他听到的小奶音确实是龙宝说的，但是他的嘴巴没动，也就是说，听到的是他的心声。他说许志军知道他哥是怎么牺牲的，是什么意思？难不成里面有隐情？看来我要回去好好调查调查，不能把这种人提上来。顾团长走到龙宝面前，能不能让我抱抱龙宝？抱抱，伯伯是大英雄。你喜欢龙宝吗？喜欢。那你以后可以经常来找龙宝玩。顾安转头看向陆静怡，可以吗？可以，龙宝也很喜欢你。我也喜欢龙宝。许志军还不知道自己的老底都被女儿卖了，他看到顾团长这么喜欢女儿，心里都松了一口气。看来静怡和嫂子吵架的事情并没有影响我前进的道路。静怡，刚刚到底发生了什么？你和李红怎么打起来了？李红在背地里说我欺负她，我气不过就和她打起来了。许志军过来阻止，我顺手把他也打了。静怡你好厉害，不过这么一闹，大家应该都知道你的为人，也是一件好事。是的，要不是龙宝，我根本不知道李红在背地里搞这些小动作。龙宝真是我的小福星。苏雅琴回到家，第一件事就是查看存折，果然在几天之前有100块钱被取出来。她继续往前翻，越看越心惊。她结婚3年，这里面的钱每个月都会存进去，但取出来更多。她每个月的工资50块，赵强每个月40，两个人加起来都90块钱。3年居然只存下来了300块钱。医院管饭，赵强的午饭也在单位吃，平时也没有大的消费，里面居然只有300块钱。苏雅琴拿着存折的手都在抖。如果不是龙宝让我查看存折，只怕现在都蒙在鼓里。外面天黑了，赵强一家人才回来，还有带了一个小男孩。这个小男孩苏雅琴认识，是赵强的大哥的儿子。你们怎么把赵小荷带回来了？雅琴，你不是不能生吗？正好你大嫂怀孕了，所以我想着你给他们一笔钱，把小荷过继到你和阿强名下，就当是你们的儿子。原来这才是他们的目的，我就说这钱都去哪了，肯定是他们拿去养小荷了。之前他们对我那么好，都是装出来的，想让我养别人的儿子做梦吧。我倒是要看看他们到底想干什么。于是苏雅琴故意的问，要多少钱？不多，就500块。500块，他们还真敢狮子大开口。赵强，你也是这么想的吗？你也要我过继赵小荷？雅琴，我挺喜欢小荷的，反正大嫂也怀孕了，正好把小荷过继过来，你也不用生孩子，我也能有儿子，这不是两全其美的好事吗？你能拿得出来这么多钱吗？要不你问你哥要一点？你不要脸，我还要脸，
再说我已经认了一个干女儿，不会过继赵小荷，帮别人养儿子。什么干女儿？就是陆静怡的女儿。那怎么行？那可是别人的女儿，而且一个丫头片子，难不成你真打算让她给你养老？不行，以后你们的钱都是我孙子的。赵强看他越说越过分，赶紧拉了他一下，示意他别说了。阿强，你拉我干什么？我又没说错，养个赔钱货，还不如养小荷，怎么说也是我赵家的人。从小到大，从来没见过这样不要脸的人。雅琴，你就听爸妈的吧，他们也是为了我们好。我们离婚吧。什么？雅琴，好端端的干什么要离婚？不就是让你过继小荷？你要是不愿意就算了，干嘛用离婚吓唬我们？雅琴，你别开玩笑了。我不是在开玩笑，我不想和你过了，我要和你离婚。是不是陆静怡和你说了什么？每次你去见她，回来就和变了个人一样。以前你根本不会把离婚放在嘴边。跟静怡没有关系，是我自己想要离婚的。这男人竟把妻子辛辛苦苦挣的钱偷偷拿去养哥哥的孩子，不料今天被妻子发现闹着要离婚，可他却把妻子关在家里。接上集，我们结婚3年，2个人工资加在一起3000多，居然就只存下来300块钱。还有不久之前你取出来的100块钱干什么用？雅琴，这些年我身体不好，阿强不告诉你，也是怕你担心，没想到你竟然计较这个钱。你竟敢欺负奶奶，我打嘎你！奶奶说了，你就是个不下蛋的母鸡。他们居然在背地里说我是不下蛋的母鸡。他被赵小荷打了几下，下意识推开赵小荷，赵小荷摔在地上，张嘴就哇哇大哭。婆婆赶紧冲过来抱着赵小荷，我的宝贝啊，我的心肝有没有哪里摔着了？雅琴，小荷还是个孩子，你有什么气就冲着我来。哼，终于露出真实面目了。赵强，我没和你开玩笑，离婚吧。说着他就走进屋子里，他打算明天天亮去跟他哥哥说他离婚的事情。就在这时赵强进来了。雅琴，你到底怎么了？你能不能别闹了？你想要孩子，我生不出来，我们不合适。不可能，媳妇，你还是冷静一点。我不要离婚，现在我们都在气头上，我也不想做出让我们都后悔的事情。赵强出门直接把门反锁了。赵强，放我出去，你就不怕我哥来找我？我会告诉你哥，你最近心情不太好，打算出去玩，他不会来找你。难不成你打算管我一辈子？雅琴，你不是那种胡搅蛮缠的人，等你冷静下来，就不会想要离婚了。怎么会闹成这个样子？要是他坚持离婚怎么办？还不是你出的馊主意，还拿老三的钱补贴老大，现在被老三媳妇发现了吧？还不是因为老大在城里过得不好，不然我也不会这样做。妈，先把小荷送回去，等这件事情过去，以后再别提过继的事情。我还不是望着你好，你娶个不会下蛋的，以后可是要断子绝孙的。断子绝孙也比和大哥一样吃不起饭好。我真是糊涂了，只想着让雅琴给我生孩子，孩子哪有前途重要？在工作的时候，就连主编都要捧着我，并不是因为我的文章写得有多好，而是我媳妇的哥哥是市长，要是离婚，那就什么都没有了。他不敢想象，要是离婚之后，报社那些人会怎么看他。婆婆只能连夜把孩子送走。陆静怡，你今天太不给嫂子面子了。我看我是太给你脸了。什么？你聋了吗？滚出去！滚出去！这孩子学习的能力非常强，不能在孩子面前乱说话。静怡，你最近到底怎么了？自从你生了孩子之后，对我好像有一股子非常大的怨。我知道你生嫂子的气，但大哥没了，他日子也不好过。那我们离婚，你娶李红不就好了？什么？你怎么能说这种话？是不是有人和你说了什么？况且她是大哥的女人，以后不要说这种话了。那行，让李红去乡下，本来她就不应该霸占那个房子。让她去乡下，你就能开心吗？是啊，看到她不开心，我就很开心。要不是没有证据离不了婚，恨不得现在就和许志军打离婚报告，懒得看到这对狗男女。行，我会考虑的。你和龙宝好好休息。妈妈，别听他胡扯，李红最怕的就是他娘家那些人，他好不容易从村子来到这里，说什么也不可能回去的。对啊，李红怕娘家的人，我可以利用他们，让他们狗咬狗，把事情闹大，说不定还能找到一些证据。妈妈，干妈被她丈夫关起来了。什么？干妈她婆婆想让她过继亲侄子，帮别人养孩子，干妈要离婚，就被关起来了。赵强的胆子居然这么大，竟敢把雅琴关起来，不能再让雅琴和赵强一家人带着了，难保会出意外，我必须把雅琴救出来。另一边，许志军回到自己的房间之后，百思不得其解。除了上次经常去那边看嫂子被人发现之外，根本没有露出马脚。而且在生孩子之前，静怡一直对李红非常好，怎么生了孩子之后，静怡就跟变了个人一样？难不成静怡已经知道她的孩子和李红的孩子调换了？应该不是，要是她知道自己的孩子被调换，天天被人虐待，以陆静怡的脾气，她肯定不会忍着。那应该是陆静怡还在气我对嫂子太好了。女人啊，嫉妒心真强，看来之后我要更加小心一点，不能再偏帮嫂子，免得静怡又吃醋。第二天一大早，陆静怡特地让妈去找雅琴的哥哥。
他自己带上他哥的几个下属，一起前往苏雅琴的家。陆静怡，雅琴不在家，你去别的地方找吧。说完，他就打算关门，然而门还没关上，就被人挡住。我找周围的邻居问过，昨天雅琴回来之后就再也没有出去过，而且邻居还说他昨天晚上听到你们家非常吵，还有雅琴的骂声。那是我们家的事情，跟你有什么关系？你自己生了女儿，就哄着雅琴认你的女儿做干女儿，你怎么这么不要脸？你这么干也不怕遭报应？你都不怕遭报应，我怕什么？陆静怡直接撞开他，走到房间里。你这个女人，你们干什么？快点来人啊！你来干什么？我家不欢迎你，你给我滚出去！对待这个教唆妻子和自己离婚的人，赵强当然没有好脸色。要不是对方背景强大，他都想要找人给他一个教训。说雅琴在哪里？陆静怡，你要干什么？大白天来我家里抢人，这天底下还有没有王法了？是静怡，静怡，我在这里，你快点把我救出去。是雅琴，雅琴，我这就来救你。陆静怡，我真不知道我们家阿强哪里惹到你了，你一定要鼓动雅琴和我们家阿强离婚。老天爷啊，丧良心啊！这里动静不小，聚在门口看热闹的邻居越来越多，也开始窃窃私语。居然鼓动别人离婚，她这么个年轻的小姑娘，怎么能做出这么恶毒的事情？就是，况且苏雅琴根本生不了孩子，就算离了婚，也不会有人要她的。也就是赵强一家人脾气好，要是换作是我家，早就和他离婚了。你可别乱说，苏雅琴的哥哥可是市长，小心他让他哥哥来报复你。市长怎么了？主席说过，他们是为人民服务的，要是真敢欺负我们，大不了我告到中央去。这些人是怎么知道雅琴生不了的？赵强他们居然为了博得大家的同情，把干妈不能怀孕的事情都说出去了。陆静怡难以置信地看向坐在地上撒泼的女人，她被她的无耻震惊到了。你既然知道雅琴生不了，为什么还要故意让她怀上？那可是要命的。就是你这种医生说的严重，我觉得我媳妇身体非常好，怎么就不能怀孕了？你给我滚出去，我家里不欢迎你。陆静怡直接去房间找雅琴，没搭理赵强。快点来人啊！关太太欺负人了，这人的丈夫是副营长，仗着权力欺负我这个小老百姓了。我可接触过不少当官的，像他们这种人，最怕的就是被人指指点点。我就不信陆静怡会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抢人。群众得知陆静怡是官太太，大家都议论了起来。原来是官太太，难怪敢带着人冲到别人家里来闹事。我听说她丈夫还是副营长呢，看她年纪也不大，肯定是走后门了。我就不信陆静怡不顾她丈夫的前程。有没有走后门关你们什么事？不可能，你难道不管你丈夫的前程了吗？你要是今天把雅琴带走，我上班的第一件事就是报道你的所作所为，到时候你丈夫的前程就被你毁了。我是我，他是他，这不是你该管的事。今天雅琴我是一定要带走的。你今天休想把人带走！说完，赵母突然就冲了过来，妈妈小心！就在这时，他的背突然被人扶住。小心，既然他带不走，那我呢？胆子不小，现在都敢让我妹妹冒死怀孕，还敢把她关起来。赵强，你是越来越有本事了。哥，不是那样的，你别听别人胡说。雅琴哥，你别听人挑拨，我们只是想要雅琴冷静一点。哥，是你来了吗？快救我出去！钥匙呢？赵强并没有动，而是看向苏成。看我做什么？还要我亲自请你找出钥匙？当然不是，我这就去拿。他走进房间，就拿着一串钥匙出来，打开了门。雅琴走了出来。雅琴，你没事吧？我没事。静怡，我就知道你会来的，谢谢你，多亏有你。干妈别怕，我会保护你的。骤然听到小奶音，苏成瞬间也愣住了。这么小的孩子就会说话了？不对，这孩子的嘴巴没动，也就是说，我刚刚听到的是这孩子的心里话。雅琴，我真的知道错了，你别和我生气。我要和你离婚。雅琴，看在你们在一起这么多年的份上，我们都不计较你不能生，你别和阿强离婚。别说的好像你们家吃多大亏一样，离了婚，你们也不用再担心抱孙子的事了。你可以给赵强找个能生10个8个的媳妇不就好了？哥，我真的知道错了。都说宁拆10座庙，不毁一桩婚，以后我什么都听雅琴的。苏雅琴低着头走到苏成面前，她想要离婚，她怕哥哥会不会不同意。她哥哥以前也是很温柔的，但是爸妈走了之后，哥哥就变得不苟言笑，尤其是随着官位上升，就连她这个妹妹站在她面前都有些害怕。苏成看到雅琴低头站在她面前也不说话，他知道她妹妹想离婚，于是开口说：你想离就离，又不是什么大事，当初我就不同意你和他结婚。哥，你支持我。我是你哥，当然要给你撑腰。苏雅琴鼻子一酸，眼泪再也控制不住掉下来。其实她也是不知道怎么表达爱吧，明明很疼这个妹妹呢。这孩子人小鬼大，先跟我回去，正好我那里还有一个房间，跟我住，也不怕有人骚扰你。
我不会同意离婚的。还真是奇怪，不是赵强他自己要孩子的吗？既然苏雅琴不能生孩子，直接离婚不就行了？这你就不懂了吧？要是离婚，他都二婚了，再也找不到苏雅琴这么好条件的，更没有那么厉害的大舅哥。不管你同不同意，我就是要和你离婚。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前几天从存折里拿了100块钱是干什么用的？雅琴，有才你去把门关上。你花钱找了个小混混，上演一场英雄救美，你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当初都快被吓死了，如果你也没有及时赶到，他们妻歹心，我会是什么下场？在你心里，我到底是不是你的妻子？赵强，你好大的本事，居然瞒着我这么作践我妹妹！离婚，马上离婚！不是的，我只是想要一个自己的孩子。离婚？离了婚，你想要几个孩子都和我没关系。雅琴，你忘了我们的曾经了吗？你当初那么爱我，都愿意为我挡刀，你怎么舍得和我离婚？那是我蠢。不是这样的，雅琴，我是真的爱你的。马上离婚，不然报社的工作你也别想要了。你自己想清楚，乖乖离婚还能保住你的饭碗。赵强感觉一道雷迎头劈下来，他现在能过得这么好，让别人都羡慕，就是因为有一个非常好的工作。他知道一旦苏城有点念头，主编一定会辞掉他，到时候他连工作都没了，那他只能和大哥一样，每天在厂子里没日没夜的工作。赵强双眼通红的看向苏雅琴，但是苏雅琴转开头，根本不愿意看他。可以，我同意离婚，但我一会儿还有工作，下周一再离，能拖一天是一天，只要还没离婚，也许还有挽回的余地。一定要今天离婚，谁知道赵强又在打什么坏主意？就今天吧，我让秘书过去帮你请假，如果你不同意，就让我秘书跑一趟，就说你不想在报社干了。我同意，我今天就和雅琴去领离婚证。于是陆静怡几人陪同苏雅琴一起来到了办理离婚的手续的地方。上集说到，陆静怡陪同苏雅琴去离婚，看着雅琴能成功离婚，陆静怡有些羡慕雅琴。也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才能离婚。许志军那个人比赵强恶毒阴狠，之前许志军给爸送的保健品，就连医院都查不出问题，哥拿到国外去查也还没有出结果，现在也没什么方法能够证明小桃也是许志军的女儿。陆同志，你最近是不是也遇到难事了？这种事也不好跟别人说。没事，只是看着雅琴离婚有点唏嘘，想当初他们多么相爱。人总是会变的，或许等你40、50岁再看现在，也不能理解现在的想法。陆静怡觉得有道理，她点点头。她现在就不能理解，当初自己怎么就答应和许志军结婚？明明许志军不是所有追求她的人中间条件最好，但她偏偏就答应了。这孩子叫什么名字？小名叫龙宝，大名叫云舒。我可以抱抱这孩子吗？我这段时间太忙，听说龙宝的满月宴，不过我没时间过来，等他周岁了我一定来。没关系，也就是小孩子的满月宴而已。伯伯是好人，只可惜2个月后，整个城市都被洪水淹了，死了不少人。伯伯也因为这件事情后悔一辈子。2个月后有特大洪水？不想伯伯难过，伯伯是个大好人呀。陆静怡看向抱着孩子的苏城，思考着怎么把2个月后会有洪水的事情告诉苏城。就在这个时候，苏雅琴办好离婚证出来了。我答应离婚了，你之前答应过不会搅黄我的工作，你必须信守承诺。当然。赵强轻轻松了口气，依依不舍地看了眼苏雅琴，然后离开了。他不是舍不得苏雅琴，而是舍不得苏雅琴带来的好处。哥，为了庆祝我离婚成功，我请你们去刚开的饭店吃一顿。先让秘书带你去把你的东西拿出来，我还有些事情要忙，就不陪你们了。自从得知2个月后会有一场大洪水要淹没整个城市，苏城就坐不住了。其实他一早就想加强城里的防汛防洪措施，只是每次开会的时候都有人拿经费不够、劳民伤财、完全没必要之类的话来阻止，只是因为现在市里也没钱，钱需要用在更加重要的地方。那行，你去忙吧。我也陪你去那里拿东西，正好我还带着3个人，帮你一次性把东西都搬出来。好的。陆静怡带着哥哥的几个下属一起到赵家帮苏雅琴搬东西。由于要搬家，陆静怡直接要来哥哥厂里的拖拉机。苏雅琴指使人拿走所有他买来的东西，把拿不走的东西全都砸了。这时赵母从外面回来，就看到雅琴哥哥的秘书和陆静怡的下属在搬家里的东西。苏雅琴，你要干什么？这些都是我买的，我又带不走，当然只能砸了，不然便宜你们吗？这么大的动静引得邻居的围观，看着满地的狼藉，完全空了的家里，大家都瞠目结舌。赵婶子不是说家里的东西都是他儿子买的吗？怎么雅琴说是他买的？苏雅琴也真是的，离婚就离婚，有必要闹得这么难看吗？那又怎么了？别忘了苏雅琴的身份，人家哥哥可是市长呢。娘家有人撑腰就是不一样啊。你们知道什么？一天天就知道乱嚼舌根。那不是嘛，苏雅琴都不能生小孩，赵强都没嫌弃她。这些年赵强对雅琴的好，我们是看在眼里的。是啊，每天雅琴下班赵强都会去接她，可羡慕死我们了。
那你们可知道苏雅琴不能怀孕，可是为了给赵强挡刀，导致不能怀孕的。既然是为了跟赵强挡刀才不能怀孕的，赵婶子还在村里天天说雅琴身体不行，不能怀孕。更过分的是，他们一家人明明知道雅琴怀孕会是一尸两命的下场，他们却偷偷的给雅琴吃备孕的药。赵强为了要儿子，暗算雅琴，他母亲还把存款补贴他大儿子，还要雅琴把他哥哥的儿子过继到他名下。雅琴不同意，就把雅琴关了起来。既没想到他们一家人这么丧良心，雅琴算得上他们的救命恩人了，竟然这样对他。是啊，以后谁家姑娘敢嫁过来啊？村民你一句我一句的，赵母听得头疼，于是就把他们都赶走了。苏雅琴看着放在拖拉机上的东西，感觉身上的担子都轻了很多。以后她再也不会看婆婆的脸色，再也不用担心生不了孩子，丈夫会难过。苏雅琴让人将东西放进医院给她分配的房子里面，把东西随便整理了一下，就拉着大家一起去吃饭。饭店里，你想过以后怎么办吗？我发现一个人过也挺好的，不想用他在想什么，不用想他家里人要是不喜欢我怎么办？妈妈放心好了，要是干妈想一个人过，她无病无灾，无忧无虑。要是她想结婚，肯定会遇到一个真正对她好的人。陆静怡和苏雅琴两个人对视一笑，只当是孩子说的吉利话。不过他们不知道的是，就在龙宝说完这句话，一道金光就窜进苏雅琴的身上，这是金龙的祝福。另一边，苏城回来之后就召集人商量建造防洪防汛措施的事情，不过还是和以往一样，不少人站出来阻止。苏市长，我们市自从建国以来就没有遭过洪水，修那些东西只是在浪费钱。我非常赞同刘部长的观点，现在最重要是拉投资，建造更多的工厂，这样百姓的生活才能慢慢得到改善。但是，一旦发生洪涝，我们整个城市都会被淹，到时候10几年的发展成果都会毁于一旦。建造防洪防汛措施确实花钱，但我们都不敢赌。其实他一直都想推进防洪，因为花费太多，很多人反对，一直没有实行成功。现在苏城不管龙宝说的是不是真的，他不能赌，万一洪水一来那是大灾难。于是，在苏城的坚持下，建造防洪防汛设施的事情就确定下来。妈，帮我一个忙，找个人去李红娘家的村子，就说李红生了。他妈和嫂子要是知道李红已经生了，肯定会来这里看看，到时候他有的忙了。行，我安排人去做。几天后，你想的没错，李红他妈和嫂子得到李红已经生了的消息，第一时间就收拾东西，拿着介绍信往这边赶来了。估计明天一大早他们就能到。那有好戏看了，最好闹得再大一点，毁了许志军上升的妄想。这个女人明明刚生完孩子，婆婆每天却只给她吃一个鸡蛋。妈，怎么又是红糖鸡蛋？能不能弄个鸡给我补补身体？你怎么那么多事情？我当初生孩子，第2天还能下地干活，也就是你们现在日子好了，还有婆婆来伺候你们坐月子。反正你也出月子了，红糖鸡蛋你也别要了。别，我吃。明明是我男人的抚恤金，却都在这个老太婆的口袋里，甚至连一个鸡蛋都不舍得给我吃。老太婆该不会是想等陆静怡生了儿子，把那些钱补贴给陆静怡吧？妈，你和老二之前不是说要让陆静怡把医院的工作辞了，在家里专门照顾龙宝吗？我看陆静怡已经恢复的差不多，况且这几天那个苏医生总是过来看陆静怡，我怀疑他又想出去工作了。他敢？李红说的对，要是再让陆静怡出去上班，就掌控不住她了。现在陆静怡已经出月子，丈母娘也没理由再在这里住着。要是这个时候把陆静怡的工作辞了，再给我生一个大胖孙子，多好啊！等老二回来，要和他好好商量商量才行。突然，他抬头对上李红好奇的视线：“你这么关心陆静怡干什么？没听到孩子哭了，赶紧喂去。”李红当然不可能在这个时候触婆婆的眉头，不情不愿地把小桃抱起来喂奶。她看到这个孩子就嫌弃得很，等孩子能断奶了，就赶紧把奶断了。看婆婆的样子，应该不会让陆静怡去上班的。陆静怡马上也要和我一样没有工作了。就在这个时候，屋外传来一阵敲门声。李红嫂子，外面有个自称是你妈和你大嫂的人过来找你。什么？妈和嫂子来这里干什么？你妈和你嫂子又来要钱了，你自己出去接。李红，我警告你，你现在是我许家的人，现在老大没了，你要是还像以前一样补贴娘家，你就是饿死也别想我补贴你。李红没敢说话，把孩子放在床上，就急急忙忙去开门。这一路上，她都在祈祷是小同志搞错了，他妈和嫂子千万不要过来。但是看到门口正在和站岗的同志聊天的两个人，李红的心彻底死了。阿红，妈，嫂子，你们怎么来了？这小同志说我们进来需要登记，但我和你嫂子都不认识字，你来帮我们登记。李红把他妈和嫂子的信息登记到簿子上。小同志，辛苦你了。不辛苦，这都是规矩，嫂子你理解一下。我们理解的，那我先带他进去。妈，嫂子，你们怎么没给我发电报就来了？怎么，你不欢迎我们？
你生了也不和家里说一声，我也是听到村子里有人说才知道的。村里人怎么知道我生了？难道是妈和小姑子说了？我怎么可能不欢迎你？就是我婆婆还住在我那边，没有多余的房间。没事，我可以和你婆婆睡一个房间。李红，你们这里条件真不错。李红笑都笑不出来，直接把他们带回了家。到了家里，李母看了眼哭声像小猫的小桃。阿红，你女儿怎么这么有气无力的？是不是你婆婆没把你照顾好？李红还没来得及解释，这时徐母就从厨房出来了。亲家母要是觉得我照顾不好，你可以自己来照顾。李红脸色大变，她也怕她妈听了这话真要留下来。妈，你别乱说，婆婆对我很好，在月子里都是她照顾我，你看我坐月子还胖了呢。虽然李红说那么多好话，但是徐母还是不高兴。一开始她对李红还是挺满意的。李红刚刚嫁进来的时候还算勤快，在村子里长相也算非常好，但是比起陆静怡，她还是差太多了。况且陆静怡娘家不仅好说话，出手大方，而且还对老二的事业有好处。她现在越看越觉得李红烦人。既然你妈和嫂子来了，就让他们照顾你一段时间，我去老二那边。妈，我妈和嫂子他们对周围不太了解，要不你还是留下来帮忙吧。你这里总共2个房间，我在这里住，他们住哪里？亲家，我和你睡，让老大媳妇睡地上。不了，我去老二媳妇那里睡。你们算起来2年没见，你们还是好好聊聊吧。说完他就快步走出去。那谢谢亲家母了。阿红，你这2个月怎么没寄东西回家？家里都没钱吃肉了。这女人已经多年未见到亲生母亲，没想到刚见面，母亲的第一句话就是问女儿要钱。接上集，我还是不是你的女儿？这么久不见，你第一句话就是问我为什么不寄东西给你。我男人死了，抚恤金也在婆婆那里，况且就在我快生的时候，陆静怡就不让我做家务了，之前每个月的30块也没了，我哪里有钱买啊？就算没有那30块钱，你弟媳平时对你那么好，肯定送给你吃的，你自己倒是吃得白白胖胖，也不知道送点东西回家。是啊，阿红，你在这里有你婆婆和弟媳照应，条件肯定比家里好，你也要照顾家里的人。当初要不是我主张把你嫁出去，陆老大也不会急匆匆赶来要娶你，你可别忘了我和你爸的恩情。就是，你就生了个女儿，以后还是要靠我儿子给你养老的。这2个人你一言我一句，气得李红脸色铁青。妈，我的钱都在婆婆的口袋里，我实在没钱。要不这样，陆静怡有钱，你想要钱就去问她要。当我们傻，那是你弟媳，又不是我们的。况且她家里那么厉害，我们得罪她哪有好下场？总之我没钱给你们。阿红，我记得你之前和许志军的关系还不错，能不能问他要一点钱？我听说许志军现在可不得了，在部队里也是个大官。军已经很久没来了。你真是个废物，连一点钱都弄不过来。李母这么一说，李红的眼圈一下子就红了。是啊，我就是废物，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来干什么的，不就是来要钱的吗？你嫁出去也是我李家的人。李红委屈地坐在床上抹眼泪。嫂子见她真伤心了，赶紧给李母一个眼神，示意她别逼急了，免得1分钱都拿不到。算了，不说这些，我从家里给你带了点菜干，我记得你最喜欢吃，我一会儿给你做。嫂子也赶紧走了过来，把小桃抱在怀里。小红，你现在也当妈了，也能理解婆婆的想法。今年村子里收成不好，再这样下去，我们过年都要饿肚子。李母也清楚要钱需要慢慢来，拿着东西去厨房做饭。就在这时，小桃突然扒着嫂子的衣服，她也是生过孩子的，一看就知道孩子饿了。于是嫂子把小桃放到李红面前。小红，别哭了，孩子饿了，你赶紧喂，别饿着他。饿死他算了。没想到一个做妈的居然会说出这种话，而且看李红的样子，根本就没打算接过孩子喂奶。你生下来的孩子，要真出了点事，后悔的还不是你自己。李红怕嫂子看出点什么，不情愿地接过小桃喂奶。小桃吃的仍旧狼吞虎咽。嫂子毕竟生过2个孩子，一看就知道小桃这孩子是饿狠了。可是李红又不用下的干活，整天在家里带孩子，孩子怎么可能饿成这样？另一边，徐母已经走到了陆静怡的门口，就听到里面有孩子的笑声。龙宝这孩子的声音非常有中气，一听就被养得很好。再看小桃，就连哭都没什么力气，从来没笑过，眼睛也傻愣愣的。要是小桃长大是个傻子怎么办？那可是老大唯一的血脉啊！就在这时，房间门突然被推开，王佩出来倒水，看到徐母在门口，还有些惊讶。亲家母，你怎么来了？你是来看龙宝的吧？他现在还醒着呢，你要看的话，现在可以进去看看，不然等下睡着了。好啊，我已经有2、3天没看到了。我的儿媳亲妈过来了，她那边只有2个房间，
所以我最近想要回来。不过你放心，我来做饭、洗衣服。那正好，我也有些忙不过来，你来了我也能轻松一点。静怡，让我来抱抱龙宝。徐母一接过来就被怀里的重量吓了一跳。她抱惯了轻飘飘、营养不良的小桃，再抱被养得胖乎乎的龙宝，感觉不像是同一天生的孩子。静怡，你把孩子养得真好，小桃完全不能和龙宝比。小桃瘦瘦的，看起来就像营养不良的样子。每次让她喂孩子，就跟要了她的命一样。明明是她怀胎生下来的，怎么就那么狠心？静怡，亲家母，你们晚上吃什么？我去做饭。别看奶奶表面上喜欢我，其实还是想要个孙子。她今天过来还想和爸爸一起劝妈妈别去上班，再生一个。真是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能养出许志军这样的畜生，婆婆怎么可能是好人？正好厨房里还有隔壁小琴送过来的蔬菜，还有白菜帮子。萝卜，你跟我过来吧，辛苦亲家母了。不辛苦，不辛苦。这老二媳妇的娘家非常有钱，整天吃香的喝辣的，我也能沾沾光。徐母还没发现异样，跟着去了厨房，直到看到快要见底的油罐，还有丢在墙角明显不新鲜的蔬菜，徐母傻眼了。你们平时就吃这些？当然不是，静怡她需要喂奶，中午还有吃剩的鸽子汤，她喜欢吃我做的鲫鱼，一会儿我给她做，你就做一些你和许志军喜欢吃的就行。那你呢？我最近大鱼大肉吃腻了，就想着吃点素的。可是我想吃点好的啊，结果来这边还不如在李红那边。别的没有了吗？这不是正不巧没出去买菜，要不亲家母你明天有空出去买一趟。还想要我出钱？不了，我也随便吃点。那行，我去看静怡。哦对了，怎么了？那鲫鱼是我老伴专门买来给静怡下奶的，总共18只，还有鸽子汤。静怡喜欢吃清淡的，一会儿我来做就行。知道了，亲家母只是表面上看起来大方，连一条鲫鱼都舍不得给我吃，还数着个数，说的谁稀罕似的。以往那些不新鲜的菜都是给许志军吃的，他每次都是6点准时结束训练，等他回来，王佩和静怡早就吃饱了。不得不说，许志军是个狠心的人，即便是吃烂菜叶子也完全不吭声。半个小时之后，徐母已经做好了菜，从那一堆菜里挑出一些能吃的。油罐都见底了，没有油，炒出来的菜干巴巴的，非常难吃。王佩这是出来给陆静怡热菜。亲家母，过来一起吃吗？我先给静怡做菜，你先吃。许志军一会儿就回来了。行。没过一会儿，厨房里就传来鸽子汤和鲫鱼汤的味道，真香啊！他看了眼自己面前3盘绿油油的菜，顿时没了胃口。不过他总不能和一个孕妇抢东西吃。他眼巴巴看着王佩端着鱼和鸽子汤去房间。难怪龙宝养得那么好，天天这么吃，我都能养得白白胖胖。下午许志军刚回来，就看到他妈也在。妈，你怎么到这边来了？你嫂子娘家来人了，她那边只有一个房间，所以我住到你这里来。她娘家来人了？那他们有没有欺负她？那是她自己的事情。老二，你这么激动做什么？许志军发现自己的反应过激，咳了一声。他看了一眼桌子，发现3个卖相非常差的菜。他们就给你吃这些？平时我自己吃这些也就算了，陆静怡居然给妈也吃这些东西，不行，我去找静怡。就这个时候，王佩端着菜走出来。有什么事情你和我说就行。志军，你先坐下来，这菜是我自己做的，他们不知道我要来。还让你自己做饭？怎么，你妈也生了，还想让我照顾？想让你妈吃上好的，你就拿点钱回来。家里所有一切吃的都是我给静怡买的，这几天没去，家里本来就没吃的，要不这样，你给钱，让你妈明天去买点菜回来。妈，我不是这个意思。没有最好。志军，你媳妇和你丈母娘对我是不是有意见？应该不是，今天应该是凑巧，静怡可能还在生嫂子的气。这个李红非要闹得2家人都不好才行。不过儿子，我看静怡现在越来越不受控制了，要不早点让她把工作辞了，在家里再给你生个儿子，等她忙起来，估计就没空闹了。我找个机会悄悄去帮她把工作辞了。静怡起码还要2、3个月才回去工作，等她发现应该已经来不及了。至于孩子，自从出院之后，都是丈母娘和静怡一个屋子。那不怕，等静怡的身体再好一点，你提一提，你丈母娘肯定同意。行。另一边，李红快要被逼疯了，他妈和他嫂子已经完全忘记还有他这个还在奶孩子的人，家里的最后几个鸡蛋都吃了。阿红，你婆婆也太小气了，你还怀着孕，怎么家里就1点鸡蛋？妈，那是婆婆给我补身体的。我和妈这么远过来，你总要让妈吃饱。那我吃什么？这不是还有点剩下的，你装点饭拌着吃，汤里都是油，最营养的地方就留给你了。李红气得干疼，她一向讨厌这个大嫂，什么事情经过她这张嘴都能说得天花乱坠。你嫂子说的对，你要吃多少饭，我给你装。不行，要赶紧把这2个人送回去，不然迟早气的短命。
晚上，李母端着水过来帮忙给小桃洗澡，就看到在哭的小桃。阿红，这小桃怎么又哭了？你赶紧喂。不用管他，又饿不死。你真是糊涂，这是陆老大家唯一的孩子，你要是好好带着，你还怕你婆婆一家人对你不好？到时候你想要多少钱他们都给。你是想要钱才这么说的吧？我这是在教你做媳妇的道理。说着，李母掀开小桃的衣服，打算给她洗澡。结果一眼就看到孩子的胳膊上有好几块淤青。小桃身上怎么会有淤青？李嫂子，她想到之前李红喂奶的时候，随手就打孩子。她难以置信地说：李红，孩子身上的淤青该不会是你打的吧？怎么可能是我打的？早知道就不要让妈给小桃洗澡了。大嫂那张嘴一向管不住，他们到时候在村里出乱说怎么办？两个人看着心虚的李红，越想越不对劲。但是李红不承认，也不好再说什么。两人回到住处，妈，你说陆老大以前是不是欺负过李红？怎么可能？陆老大那脾气，半天吭不出声，怎么可能打老婆？而且这里是家属院，他要是打老婆，这里的领导也不会准许的。那他为什么那么对小桃？村子里不是也有那种生了孩子跟变了个人一样的吗？可能时间长了就好了。李嫂子也觉得有道理，便没有多想。这天，陆静怡抱着龙宝出来晒太阳，正好李红他妈和他大嫂也来了。李母和李嫂子看到陆静怡，于是走过去打招呼：静怡，你来了，这是你女儿吧？叫什么名字？婶子，你们也来了，小名叫龙宝。我们来了这么多天，怎么没看到你带孩子出来晒太阳？这几天风大，所以没出来。李红怎么没出来？我让她出来，她非不来。妹子，你这孩子养得真好，白白胖胖的，看起来就有福气。明明你和李红是同一天生产的，李红就跟和那孩子有仇一样，懒得喂奶，又经常打孩子。旁边的嫂子们一听就愣了。李红打小桃，不可能吧？是啊，她丈夫死了，她今后就这么一个依仗，不可能傻到打她吧？况且还小桃2个月都不到，万一打坏了怎么办？李红以为小桃不是她的孩子，才这样对她吧？妈妈，你赶紧说自己不相信，他们肯定会想办法证明他们说的是真的。我也不相信嫂子是那样的人，小桃看着营养不良，应该是早产的缘故吧？我亲眼看到她打小桃的，怎么可能是假的？妈给孩子擦澡的时候，我都看到了小桃身上有淤青。怎么会有这样的事情？没想到李红看着那么和气，背地里怎么会打小桃？难不成李红和她男人关系不好，以至于她男人死了，她也要欺负那个孩子？其实我每次去找李红的时候，从来没见她喂过小桃，小桃哭起来声音和耗子似的，只是我之前没证据，不敢乱说。等李红听说陆静怡也带着龙宝出来，她想趁机过来看看龙宝的时候，走近一听，感觉天都要塌了。妈，嫂子，你们是不是又在胡说什么了？我们哪里乱说了？要不你就把孩子的衣服掀起来给大家看看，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想和陆静怡一起生孩子，还偷偷问妈要催产药，我看小桃身体不好，就是你自己害的。李红居然还喝了催产药。是的，我私下里听程嫂说过，我当时还不信来着。李红怎么能这么狠心？面对周围人的指指点点，李红瞬间眼睛都红了。她冲着李母和李嫂子吼道：你们要是再胡说八道，你们明天就走。真是造孽了，我真是白生你了，你居然要把我赶走。我都已经让你们住下来，你们想要的我都给了，你们为什么要帮着别人害我？说这话的时候，李红看向陆静怡：你说清楚，他们帮着谁害你了？除了你还能是谁？李红，你这就不对了，这和建议没关系。对呀，他也就只说了几句话，也不能冤枉人家。李红看着大家都站在陆静怡那一边，差点气死了。想当初大家都站在他这边指责陆静怡，这才过了多久，这些人就倒戈了。你们都欺负我没有男人。李红说完就抱着小桃哭着跑了。李红回去肯定又要气得打小桃了吧？他打人好痛好痛的。陆静怡听到龙宝的话，心生一计。嫂子们，我们还是去看看李红吧，她哭着走了，我怕她出事。嫂子们也赞成陆静怡的想法，点头同意。众人走后，李嫂子和李母看着李红被那么多人排挤，意识到自己好像说了不该说的。李红回到房间，就把小桃放在床上。肯定是你那个贱人妈挑拨的。现在好了，所有人都向着他，他肯定现在偷着乐，凭什么好东西都是他的？他抓着什么东西都往小桃身上扔，把小桃吓得哇哇大哭。刚刚洗碗出来的徐母听到小桃的哭声，她赶紧跑向李红的房间，一到屋子里就看到李红跟发了狂一样，什么东西都往小桃身上放。你这个扫把星，把我儿子克死了，是不是想他唯一的女儿也死在你的手里？你才是扫把星，你怎么不说你刚来，你大儿子就出事了？我在这里那么久，都好端端的一直没有出事。你竟敢这么对你的婆婆说话！正好你妈来了，我要问问你到底有没有教养。好啊，随便你怎么问，明明家里有钱，
我想吃一只鸡，求了你1个月子都没有吃到，天天吃南瓜，就连鸡蛋也才1天1个。我忍你好久了，把钱拿给我，那是补贴给我死了男人的钱，你给我拿出来。反正你也看不上我，你把钱给我，以后你就跟着陆静怡过。李红，你还有没有良心？我照顾你这么久，老大是你的男人，难不成就不是我儿子了？凭什么钱都给你？那是我儿子的钱，那是我男人的钱，你把钱给我。你不就是想把钱拿去补贴你娘家吗？你1分钱都别想拿到。你凭什么看不起我娘家？不是我看不起你娘家，你娘家哪次来不是来拿东西的？你再看看陆静怡的娘家，简直一个天一地。李红听到这话，彻底怒了。李红伸手一推，一把推倒徐母，徐母重重撞在门上，昏了过去。就在这时，陆静怡带着一群人刚好来到门口，就看到这一幕，众人快速走到徐母身边，查看情况。婶子晕过去了，静怡，你是医生，你快点过来看看你婆婆。需要赶紧送医院，她这个年纪摔倒非常危险。好，我去喊人来帮忙。李母赶紧把已经被吓傻的李红拉到一边。你疯了？你好端端的推你婆婆干什么？而且还被这么多人看到了。都是陆静怡的错，要不是婆婆说不如陆静怡，我也不会冲动的推她。妈，我现在该怎么办？先把你的婆婆送到医院看看情况怎么样。2个小同志拿着担架赶紧把徐母抬走了。就在这时，听到虚弱的哭声，小桃，妈妈快去看看小桃。静怡听了龙宝的话，想进去看看小桃。刚刚拿东西的小桃，要是这个时候被这些人看到，以后就别想在这个院子混下去了。不行，不能让他看到。小桃在房间里睡觉，估计是饿了，我等下喂一下就行了，你们不用担心。弟妹，你先去看看婆婆怎么样了。别信她的，小桃肯定出事，她以前一生气就打人的。陆静怡一眼就看穿她的心虚，快速的走进屋子里。李红还没反应过来，陆静怡已经走进房间，刚进去就听到虚弱的哭声。她循着哭声的方向找过去，从床上那一堆东西里面找到了已经脸色发紫的小桃。由于挣扎，这孩子的胸口的衣服扣子散开，一眼就能看到白皙的肌肤上触目惊心的淤青。几个嫂子倒吸一口冷气，没想到李红她嫂子说的都是真的。要赶紧把这孩子送到医院，晚一点要出事。不行，你们把我的孩子放下。李红走上前想要把孩子抢过来，就被几个嫂子拦下来。李红，你怎么这么狠的心？难不成这小桃是你捡回来的？你这么对她，不怕你男人晚上找你索命吗？陆静怡，你把孩子放下，那是我的孩子。陆静怡看着小桃身上的淤青和伤痕，想到如果不是他妈提前把孩子换回来，这孩子身上的伤痕就会出现在龙宝身上。一想到他的小宝贝可能会被这样对待，反手就给了李红2巴掌。陆静怡，你敢打我？陆静怡，你凭什么打我？他想要打回来，却被几个嫂子控制住了。陆静怡抱着小桃去医院，虽然这是李红和许志军偷偷生下来的孩子，他也很讨厌，但他作为医生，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一个孩子死在自己面前。陆静怡坐上小同志安排的车子，直接前往医院。等屋子里的人都走了，李红直接软坐在地上。完了，一切都完了。明明我换了孩子，许志军又站在我身边，陆静怡才是被所有人孤立的，被所有人欺骗的可怜虫。为什么一切好像全部换过来了？这到底怎么回事？李红六神无主，他忽然想到了许志军，他赶紧去了训练的场地找许志军。发生什么事情了？不好了，你妈和小桃都去医院了。怎么回事？我抱着小桃出去玩，正巧遇到陆静怡也在，我们就说了几句话，然后起了冲突，我就回来了。结果你妈突然过来，说我比不上陆静怡，我一生气就推了婆婆一下，婆婆被送到医院去了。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小桃呢？李红犹犹豫豫，半天说不出来一个字。许志军以为他又打孩子。你看陆静怡把龙宝养得那么好，即便小桃不是你亲生的，你也不应该打她。这次也不是我打她，是婆婆突然出事，我忘记了，她差点被闷。许志军睁大眼睛看着李红，小桃名义上还是大哥的孩子，要是孩子出了点意外，别说李红，就连他都是要受处分的。我去医院看看。李红也跟着去了。等2个人赶到医院的时候，小桃还在急诊室，徐母医生检查过了，没什么大碍。静怡，好在有你及时把妈送到医院。就算是个外人，我也会救。静怡，我知道你是人好，但你为什么就不能让着嫂子？大哥死了，嫂子也不容易。许同志，你这话是什么意思？要不是静怡当时在，你妈被人推倒了，说不定都没人知道。就是许同志，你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吗？你上来就怪陆同志，这还不明白吗？他和李红一起来的，估计是路上李红又说了什么话，让许同志误会了呗。许志军他扫了一眼明显心虚的李红，难道李红没有说实话？静怡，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你问我有什么用？反正我说了你也不信，你去问李红啊。静怡，是我的错，你别放在心上，我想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嫂子，到底发生了什么？你能不能告诉我？是李红他妈和嫂子说他虐待孩子，李红气得回家，等我们去他家的时候，
就看到李红和你妈打起来，李红推了你妈。你媳妇听到小桃的哭声进去看，到了房间里才发现小桃被衣服、枕头和被子盖着，身上都是淤青，小脸憋得发紫。我们赶紧把孩子也送到医院。许志军难以置信地看向李红，李红居然没有一句真话。静怡，我也是听了嫂子的话，我真不知道。坏人，妈妈不能原谅他。你和我道歉干什么？被推倒的又不是我，差点被梦搭的又不是我的孩子。静怡，我真的知道错了，你别生气了。坏人果然套路多，即便我的身体里流着这个人的血，但是在原来的走向里，这个人纵容我被虐待，那点妇女因果早就断在他的手里。只要妈妈和这个人离婚，我们之间就不会再有半点牵连。妹妹，许志军转过头一看，就看到几个领导都来了。如果是一般的事情，他们当然不过来，但小桃是烈士的孩子，而且如今正是考察的关键期，所以顾团长听说这件事情之后，直接叫指导员和政委一起过来。许同志，我们几个听说你家人出事了，我们过来看看。你妈和你大哥的孩子怎么样了？那孩子严重营养不良，还有那一身的淤青，虽然已经脱离危险，但是肺部受到不小的伤害，只怕要终身哮喘。既然这么严重，这件事情我们在来的时候已经查清楚了。好在你们几个女同志在，不然谁也不知道会出什么事情。有些人我们一定会惩罚，会给大家一个合适的结果。谁是孩子的母亲？是我。你要是不会做母亲，就赶紧送人。你知不知道，要是再晚一点送来，神仙也救不了了。我都怕那孩子迟早嘎在你的手里。我只是奶水少，况且孩子那么小，磕磕碰碰都是难免的。把我当傻子？那孩子身上的伤是磕碰出来的，我看你这么怕，奶水怎么可能少？真当我不知道你家什么条件？从没见过像你这样当妈的。医生，这件事情我们几个人也有疏忽，请你好好医治那个孩子。主任瞪了李红一眼，转过头看向陆静怡。还有你国外留学回来，有那么多前沿的知识，居然辞职在家里带孩子，你有什么困难说出来，医院可以给你最大的方便。听到这话，全场的人都看向陆静怡，许志军的脸色也大变。我什么时候说要辞职了？我想的是再过1个半月我就回来上班。是你丈夫婆婆过来说你非常看重孩子，想要在家里带孩子，我本来想着等空一点就去你家，正巧在这里遇上。许志军，我什么时候说要在家里带孩子了？嘿嘿，静怡，我也是为你好。我看你带孩子辛苦，我想着你辞了职就能安安心心在家里带孩子。你之前提的时候我就拒绝了，你凭什么帮我做决定？静怡，我想着你养养身体，过几个月再出来工作。你要是实在想要工作，我还能拦着你吗？你要是不拦着我，为什么偷偷把我的工作辞了？要不是今天主任提起，我都不知道。静怡，有什么话我们回去说。回去说什么？正好大家都在，就让大家都听听。许志军说一定要我辞职，给他生个儿子。你要是再向下也就算了，毕竟周围人都是这么想的。今天正好顾团长也在这里，我就想问问，女儿就不是我的孩子了吗？许同志，你的思想有问题。陆同志，我们会对他进行思想上的改造。我的话放在这里，只要你自己不愿意辞职，谁也不能逼你。说完，他眼带警告地看了眼许志军，眼见着马上要从负转正，怎么事情都发生在这个时候？静怡，我知道我对不起你，以后我再也不说了。团长，我要离婚。不行，静怡，我不会和你离婚的。陆静怡可是我千挑万选的妻子，不管是长相还是家世地位，都是我能碰到最好的。况且龙宝还在他手里。静怡，虽然许同志这件事做得确实不地道，但也没到离婚的地步。就是，都说夫妻床头吵架床尾和，没什么事情说不开的。陆同志，许同志确实有错，但是你和许同志的婚姻特殊，不能轻易离婚。如果你还有什么委屈，组织上会尽量满足你的想法。我的想法就是离婚，请领导们批准。许同志，你回去好好劝劝你媳妇，不要冲动行事。这个时候就是这样，只要男人没有太大的错处，离婚是不允许，更何况是他和许志军这种情况。妈别生气，只要他们知道小桃是爸爸的孩子，爸爸好多的军功是从别人那里抢来的，到时候爸爸连军人都做不了，那就可以离婚了。什么？小桃是许志军的孩子，许志军的军功竟都是从别人那里抢来的。顾团长心里无比后怕，如果龙宝说的都是真的，他们差点把这个畜生提上来。他之前听到龙宝的话就去查，但是许志军哥哥的死并没有蹊跷，毕竟他是踩着地雷牺牲的，不存在被人害死的情况。许同志，回去写检讨，我们决定开大会讨论这件事情。许志军瞬间感觉晴天霹雳，让他在大会上检讨。在场的众人都知道，顾团长这个决定意味着这次上升的许志军已经没希望了。我辛辛苦苦这么多年，所有的努力都泡汤了。我们的同志不光要把心思放在保家卫国上，也要处理好家庭的情况。说完，几个领导就走去看小桃。等小桃从手术室里推出来，领导们都看了小桃的情况，这才离开。我为这次提干准备了这么久，现在好了，一切都毁了。志军，我也不想的，我没想到小桃差点死了，我也不是故意推妈的，都是陆静怡，要不是她带人来，就不会有人发现我推了妈，更不会发现小桃。都什么时候了，你还把错推给别人？是陆静怡让你推我妈？
让你差点把小桃捂死的。要不是他，小桃说不定现在就死。你知不知道，小桃要是死了，说不定我都要原地退伍了。怎么会这么严重？小桃她是烈士子女，你以为那些抚恤金是给你的？那是给她的。我警告你，你要是再胡来，也别养着小桃了。你把小桃交给陆静怡养，你自己滚回乡下。你想要为大哥守寡，还是重新嫁人，都和我没关系。我不回去。我好不容易从那种地方逃出来，我不要回去，不要被当成货物随便卖给别人。我错了，我能不能做些什么？来不及了，一切都毁了。我期待这么久的机会，就因为这事没了，还被陆静怡还知道我偷偷帮她辞职的事情，还想和我离婚。陆静怡是我以后往上爬唯一的希望，我不能放手。另一边，静怡跟苏雅琴讲了许志军的事情。这回许志军肯定气死了，他唯一的机会是毁在李红的手上。可惜我刚刚在手术，没看到许志军的表情，我相信一定非常有趣。他现在后悔的捶墙呢，说不定心里还在想着怎么挽回妈妈。他也算遭到报应，不知道赵强有没有遭到报应。赵强他肠子都悔青了，他妈妈把他的侄子接到家里，现在家里每天都鸡飞狗跳的。他侄子完蛋猪，他妈不小心踩到滑倒了，腿摔骨折了。单位里都知道他和苏雅琴离婚了，主任让他出去采访，写一些乱七八糟的文章。他不愿意就去找了主编，主编让他看清楚现实，真以为他还是市长的妹夫。赵强现在在单位里做孙子，回家还有吵闹的孩子，没有一点清静。赵强每到晚上，他都会想起没和雅琴离婚的时候。赵强越想越后悔。陆静怡抱着龙宝去看了小桃，虽然已经脱离危险，但小桃还没有醒过来。没过多久，上面的惩罚决定就下来了，扣住李红每个月1半的抚恤金，直到小桃长大了就给她。如果小桃死了，那李红1分抚恤金都别想拿到。至于许志军，顾团长专门给许志军开了一个检讨会，许志军在所有人面前读检讨。而且更加杀人诛心的是，顾团长还在检讨会上宣布另一位吴副营长转正的消息。这边陆静怡给徐母找了一个保姆照顾她，处理完医院的事情就回家了。王佩因家里有点事就回家了一趟，家里只有陆静怡和龙宝。晚上迷迷糊糊间，陆静怡好像听到敲门的声音，谁啊？静怡，是我。热水壶里怎么没有热水？是妈忘记烧了吗？我妈陪我爸回去了。妈陪爸回去了。静怡，你把门打开，我有些话想和你说。我和你没什么想说的，赶紧走，我明天还有事。静怡，我们之间有太多误会，我们好好聊聊。谁要和你聊？屋外的脚步声逐渐远去，陆静怡松了一口气，继续睡。但是突然，外面的脚步声越来越近，而且还有钥匙的声音。没一会儿，房门就被打开。许志军，我说了我没什么和你说的，赶紧给我滚出去！静怡，妈好不容易回去一趟，难道你就不想我吗？他一边说着，还脱去外套。滚出去！你已经出月子，陆静怡，我们是夫妻，这是你应该做的。你打我？打你又怎么样？好，我不能把你怎么样，但你是我媳妇，你必须伺候我。陆静怡，你是想在这里被龙宝看见，还是陪我去隔壁房间？许志军，你敢？你爸妈都没在，你看我敢不敢？你不是喜欢告状吗？有本事你就去告诉几个领导，你看他们会不会因为这种事情同意你和我离婚？既然你喜欢在这里，那也行，反正龙宝还小，什么都不懂。许志军，你疯了？你脑子里只有那档子事。龙宝离开了我就哭，你连孩子都不管了。小孩哭一会儿也没事，既然你不愿意去隔壁，那在这里也行，反正他也不懂。他走上前想把陆静怡按在床上，陆静怡一脚正好踢在许志军的两腿中间，许志军捂着腿倒在地上，那痛感犹如千万根烧红的钢针，同时猛刺进最脆弱的部位。陆静怡，正在睡得迷迷糊糊的龙宝听到这句话，一下子就醒了。我怎么好像听到了渣爹的声音？他睁开眼睛，果然看到了许志军。大半夜他怎么在这里？龙宝下意识看向陆静怡，就看到她红肿的眼睛。爸爸欺负妈妈了。宝宝，你醒了？你是不是故意把龙宝弄醒的？不是谁都和你一样无耻。许志军气得上前拉他，果然是爸爸在欺负妈妈。龙宝醒了也不要紧，反正我们动作快点。妈妈，快走开！他下意识停住脚步转身，突然一道雷直接落在许志军的身上，那狂暴的电流瞬间贯穿他的身体，他的头发还冒着丝丝青烟。刚刚那个是敢欺负妈妈，看我不劈嘎你！哎呀，能量用完了，妈妈，我要睡了。不行，越想越气，再来一道。说完，他用最后的灵力又降下一个雷，然后睡了过去。这莫名其妙的一道雷把不少人从梦中惊醒，不少人出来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就看到第二道雷打到徐志军家屋顶的瞬间，那个方向不是许同志家吗？他家大晚上的怎么被雷劈了？不少人被吓得脸色苍白，直到乌云散去，大家才敢朝着许志军的家里围过来。许同志、陆同志，你们没事吧？你们在家吗？我在。是谁？众人一听有声音，赶紧朝着屋子走去，然后走到门口，
就看到一身漆黑，躺在地上一动不动的许志军。许同志，陆同志这是被雷劈了。陆静怡点了点头。陆静怡只觉得大脑突然一片空白，像是所有的思绪都被瞬间抽离。她看着躺在地上毫无动静、一身漆黑的许志军，又抬头看着被雷劈出一个大洞的屋顶。她不敢相信这发生的一切。指导员上前，手指在许志军的鼻子下面探了。好在还活着。许志军这是做了什么丧良心的事？居然大半夜的被一道雷劈了。应该不是一道，我就是被雷吵醒的。都别聊天了，赶紧送医院。指导员，许志军都被雷劈了，肯定是做了亏心事。我们要是碰他，万一老天下次连着我一起劈怎么办？那些都是封建迷信，不可信。这时顾团长拨开人群走进来，看到躺在地上黑黢黢还在冒烟的许志军，有点懵。陆同志，这是怎么回事？我也不知道，我和龙宝睡得好好的，天上突然2道劈在许志军身上，我也是被吓醒的。陆同志，你别害怕，我们先让人把许志军送到医院。这个房子不安全，要不你去我那里先睡一晚上，这个洞我让人过来补。没事，我去隔壁房间睡。不行，我怀疑这个房子有问题，你也别害怕麻烦我们，我家小子很喜欢龙宝。那行。陆静怡抱着龙宝跟着顾团长回家，顾嫂子和顾安和就在门口等着。老顾，发生什么事情了？那么大一道雷，没出事吧？雷劈到了许志军，他家房子不安全，所以我带陆同志回来住1个晚上，你帮忙收拾一个屋子出来。好，陆同志，你和孩子没事吧？我和龙宝没事，今天晚上麻烦嫂子了。都是同志，说什么麻烦？另一边，许志军被指导员抬着去了医院。第二天，许志军醒过来的时候，发现自己在医院。我怎么在医院？志军，你醒过来了，真是太好了。医生都说他们没遇到过有病人被雷劈，好在你的身体没有问题，真是吓死我了。我被雷劈了，我怎么来医院的？还有人知道吗？就在这个时候，门突然被推开，是李红他妈和他嫂子。你们怎么来了？我们来看看许老二，许志军，你还好吗？你家可就你一个顶梁柱，你可要好好活着啊！有多少人知道这事？全大院的人都知道了。听说第2道雷劈下来的时候，还有不少人亲眼看到了。完了，以后还不知道别人背地里怎么说我。以后别人看到我肯定会说是做了坏事被雷劈的许副营长，不再是那个厉害的许副营长了。李红一看他情绪不对，赶紧把2个人往外推。他刚刚醒过来，身体还没恢复，你们先回去，没事不要来了。李红，你什么意思？被雷劈的又不是我和妈，你干嘛这么嫌弃我们？你们先回去，有什么事情我们回去说。李红好说歹说，把2个人推出去。志军，是不是因为我们2个人在一起，你哥他在天上知道，所以……闭嘴！你要是想活着，以后这种话不要再说。我知道，我就怕。我就不信这个世界上还有鬼神。陆静怡一晚上都提心吊胆，好在天亮之后，龙宝就醒了。你这孩子以后不能乱来。我要保护妈妈。在顾嫂子家里吃饱饭之后，陆静怡就抱着龙宝去了医院，正好碰上苏雅琴和田医生在查看小桃的情况。静怡，你来了，小桃估计一会儿就会醒过来。我听说昨天晚上许志军被雷劈送到医院了，我们全医院都传遍了。是我做的，我要保护妈妈。苏雅琴被他这个可爱模样萌得不行，抱过来亲了又亲。就在这个时候，小桃醒了，她慢慢睁开眼睛，入眼就是陌生的天花板，空气里弥漫着医院的消毒水的味道。医院？我怎么会在医院？她下意识抬起手想要坐起来，但是身体软绵绵的，手伸到眼前一看，她的眼睛蓦地睁大。我的手怎么这么小？就在这个时候，旁边传来声音，她赶紧转过头，就看到年轻时候的陆静怡。她难以置信地看着陆静怡，脑子里顿时闪过一个念头，她好像重生了。小苏阿姨也还活着，也就是说，我重生到了刚刚出生的时候。也好，上辈子我也是成年之后才被告知，伯母居然才是我的亲生母亲。上辈子我的亲生母亲为了给我一个好生活，自己过得那么凄惨，这次我重生了，一定要好好报答她。上集说到陆静怡来医院，就看到小桃已经醒来，不过不再是之前的小桃，而是已经重生回来的小桃。看孩子醒了，钱医生赶紧走上前，给他做了个全身检查。虽然钱医生的动作已经刻意放轻，但冰冷的听诊器还是弄疼了他。他不舒服的动了动，瞪了眼陆静怡。没看到我这么难受吗？也不知道叫这个医生动作轻一点。陆静怡对上他的眼神愣住。小孩的眼神不应该和龙宝一样天真无邪吗？为什么小桃的眼神充满怨恨和厌恶？这孩子之后好好养就行，千万不能再让他有任何窒息的风险。那你和他妈说说，毕竟是他妈差点误嘎他。陆静怡为什么要误嘎我？难不成陆静怡已经知道自己不是她的女儿？陆静怡看着小桃的胳膊还在外面，做了母亲的陆静怡看不过眼，她想要上前帮小桃盖好被子。她的手刚刚碰到被子，小桃的手突然拍在她的手上，她
他还以为孩子在和他玩，并没在意。他抬头又对上小桃满是怨恨嘲讽的眸子。要不是陆静怡没照顾好自己怎么可能进医院？他还装什么好人？咦，小桃身体里的灵魂不对，她好像重生了。现在在这具身体里的是18岁的小桃。我就说小桃的眼神不像个孩子，原来她重生了。她怎么敢怨恨妈妈的？她现在进医院又不是妈妈的错，况且明明是李红上辈子故意把孩子换了，又不是妈妈让他们母女分离，她怎么有脸责怪妈妈的？干妈放开我，我要打她这个白眼狼！你这个坏人，不准欺负我妈妈！陆静怡走过去，把龙宝抱过来，安抚她的情绪。她之前愿意帮小桃，只是觉得小桃是个什么都不知道的孩子。既然现在那个孩子身体里是成年的灵魂，她就没必要心疼。直到陆静怡抱着龙宝，小桃这才发现屋子里还有一个孩子。龙宝，这是谁？这小孩是谁？凭什么和我抢人？可能是因为变成孩子的原因，小桃根本控制不住自己的脾气，冲着陆静怡就叫，眼神凶狠地看着龙宝。这孩子怎么了？他睡了这么久，可能是饿了，我让护士帮忙把李红叫过来吧。钱医生走后，苏雅琴小声地说：“静怡她预知未来，该不会联合李红和许志军一起对付你吧？”放心好了，上辈子他从来没有好好读书，后来更是出国，本来打算回来结婚的，但是在飞机上了。他对未来的事情知道的不多。那他要是告诉李红，你把孩子换了，不用担心，李红知道了也不能怎样，错在他。干妈，这个简单，我下一个禁言咒，和换孩子相关的事情他都不能说。苏雅琴觉得龙宝太厉害了。就在这个时候，护士拉着李红急急忙忙进来。孩子醒了，你赶紧喂。小桃看着李红不情不愿地掀起衣服给她喂奶，她瞬间懵了。怎么是大伯母给我喂奶？不是应该？她突然想起来那个龙宝长得像谁了。她不就是陆静怡的亲生女儿吗？由于我有记忆以来，陆静怡的亲生女儿一直是面黄肌瘦，经常低着头，所以刚刚根本就没有认出来。怎么会这样？难不成这一世妈妈还没把2个人的孩子换过来？医生，他怎么不吃啊？你们不是说他饿了吗？你是他妈还是我们是他妈？怎么我们比你都着急？你要是不想喂，我就和你们领导说一声，给这孩子找个人领养。李红一下子就老实了，她习惯性想要捏孩子的屁股，让他听话，但一想到在医院，于是就拍拍孩子的屁股，快点吃，你要是不吃，身体怎么能好起来？温柔的声音将小桃的思绪唤回。她看着李红非常年轻的脸，重生的不安全感逐渐散去。没换孩子更好，谁稀罕做陆静怡的女儿？我更想在亲妈的身边长大。小桃紧紧盯着李红的脸，想要把她现在的样子记下来。原来妈妈年轻的时候这么好看。陆静怡冷冷地看他俩一眼，拉着苏雅琴出去。那孩子还不清楚李红的手段，以后有的是他哭的时候，那是他的报应。上辈子是我的宝贝帮小桃挡灾，这次重生，他就要好好体会体会龙宝上辈子的生活。病房里，看到李红乖乖喂奶，护士转身出去忙。等人都走了之后，李红的脸立即冷下来。此时小桃已经吃饱，冲着他笑。他还幻想着等他长大一点，一定要让亲生母亲过上好日子。他有未来10年的发展记忆，即便不依靠陆家，他也能靠自己的力量给亲生母亲一个好的生活。这次根本不会有人破坏他们之间的感情。然而下一秒，一巴掌就甩在了他的胳膊上。小桃难以置信地看着面容狰狞的李红。你这个小可爱，怎么当初没有闷嘎你？我好不容易和志军见一面，吃，你就知道吃，怎么不吃嘎你？你刚刚那么看着陆静怡，怎么你知道她才是你的亲生母亲？小桃不敢相信自己耳朵听到的。我是云舒，不是小桃。小桃用尽全身的力气，想要张口给自己辩解，但是她这个时候根本不会说话，只会发出啊啊的声音。闭嘴！小桃眼底满是惊恐，她是知道他妈是怎么对付被调换的那个孩子的。那我以后岂不是要被亲生母亲虐？不行，我必须要尽快让亲生母亲知道我是她的亲生女儿才行。想到之后可能发生的事情，他情绪逐渐变得激动，每一次的呼吸都伴随着钻心的疼痛。看着小桃的身体不受控制的颤抖起来，脸也变得青紫。李红被吓了一跳，赶紧跑出去叫医生。要是小桃真嘎了，他1分钱都拿不到，许志军肯定也不会放过他的。钱医生跑过来给小桃做检查，折腾了好一会儿才把小桃的情况稳定下来。我就一会儿没看到你，你是不是又打孩子了？我没有。那孩子的情绪为什么会突然激动？我怎么知道？他突然就喘不上气。陆静怡的女儿果然就是过来克我的。我的身体怎么会变成这样？我记得陆静怡之前说过，我小时候生下来身体就不好，经常进医院，但后来长大了就好了。可我上辈子从来没得过哮喘，这一世到底怎么了？这个男人只因欺负老婆，就被雷踢到了医院。接上集。许同志，你身体好点了吗？你放心，顾团长已经让人去帮你修房子了。
做了错事不要紧，以后只要好好改正就好了。是啊，顾团长已经说过我们了，我们不会因为你被雷劈就排挤你。虽然这些人嘴上说着，但这些嫂子连病房门都没有踏进去。刚从小桃病房过来的陆静怡就看到这一幕，她上前看了一眼躺在床上，脸色苍白，明明都快要气死了，但还是忍着微笑的许志军。看到陆静怡，许志军都觉得自己的腿都在痛。静怡，你抱着孩子还是不要过去，都说小孩子命格弱，小心孩子撞了邪。好，那我就在门口看一眼。许志军现在还不知道，他和李红的女儿重生了，现在越来越期待李红知道他虐待的一直都是他自己的女儿。那个时候一定非常有意思。嫂子们，感谢你们过来看许志军，趁着现在天色还早，你们早点回去吧。也是，晚了不安全。许同志，那我们就先回去了。嫂子们结伴走了，依稀还能听到雷劈、干坏事、报应之类的词语。许志军整个人都在颤抖，他咬牙切齿。陆静怡，到底怎么回事？我不知道啊，昨天2道雷就把所有人都引过来，顾团长让人把你送到医院。许志军，你是不是和他们说的那样做了亏心事？我是你丈夫啊，你不维护我，反倒到处宣扬。你可别冤枉我，明明是你被雷劈闹出太大的动静，被人看到了，和我有什么关系？我名声不好，对你有什么好处？妈妈，顾团长他们来了。陆静怡听到小奶音，脑子一转，心生一计。志军，我知道你接受不了这样的事情，但你被雷劈的事情根本瞒不住，你也别怪那些嫂子，你要怪就怪我好了，都是我不好。你还要提？我看是你爸在外面赚的钱都不干净，所以才报应到我身上。原来他是这么想的，用着我家的钱，却觉得钱脏。志军，我知道你怪我把离职的事情闹开，害得你不能提干。他低着头说，已经可以听到不远处的脚步声。你还知道，都是因为你，本来属于我的营长，现在成了别人的了。我倒是不知道营长位置什么时候属于你了。许志军看向门外，就看到顾团长、政委、指导员他们走过来。团长、政委、指导员，你们怎么来了？我们要是不来，还不知道你对吴同志提干的事情有异议。你有什么异议可以和我们反映？对你媳妇发什么脾气？许志军，你还是不是男人？亏你媳妇一大早就跑过来看你，她在外人面前还那么维护你，你就是这么对待她的？团长，我不是那个意思。那你是什么意思？吴同志的履历不逊于你，这事你就是告到中央军委，我也不怕。领导，我错了，我就一时说了气话。哼，我看你是把实话说出来了吧。陆同志，你先回去吧，你放心，这件事情我们会解决好，你不用担心。谢谢领导们，那就麻烦几位领导了，等得空了我请大家吃饭。不用麻烦。不同意离婚，哼，让你肠子都悔青。陆静怡出了医院，直接去了供销社，准备买些好吃的。到了在供销社旁边，就聚集了一群人。不远处正在维修搭建的工地，几个大爷大妈也围着这个工地指指点点。陆静怡好奇地走过去看了看，好端端的浪费钱修什么防止发大水的工程？我这么大了就没见过我们这里被水淹了。就是，这不是浪费钱吗？这你就不懂了吧？修建这些东西，有些人是可以拿到钱的。我可是听说不少领导都反对，还是市长拍板一定要建的。市长是吃干饭的吗？怎么没人去举报？我要去中央举报他。就连街边都有人讨论，可想而知苏城推进这个工程顶着多大的压力。不对，苏城怎么突然建这些工程？我也是听龙宝说起才知道会有洪水的事情，算算时间应该还有1个月。那苏城是怎么知道的？难不成他也能听到龙宝的心声？陆静怡听着那些人说话越来越难听，忍不住帮苏城说话。自然灾难人是不可阻挡的，不早点防范，万一哪天真的来洪水了，到时候可是能毁一个城市的，损失几年的劳动结果，那不是更伤民伤财？我活了这么多年，就没见过我们这里发过大水。就是，还不如拿着这些钱拿去补贴给那些年老病弱的人，多建造一些养老院，让没有子女的老人也有个温暖的家。算了，反正算算时间也就1个月，等洪水一来，到时候大家就什么都明白了。陆静怡觉得跟他们说再多，他们也不会信，于是就抱着龙宝去娘家。爸妈，静怡，你来了。我昨天晚上没在，许志军昨天晚上没有欺负你吧？爸爸那个坏蛋还想把妈妈压在床上打，好在我及时醒过来，还召唤天雷把他给劈了，下次再劈他。徐志军都敢打你了，是当我们陆家没人了吗？好在有龙宝保护我，龙宝还小，还好不懂。王佩看到女儿的脸都红了，王佩后面的话哽住，该不会是我想的那样吧？气氛一下子变得诡异起来。爸，你今天不是要出国参加一个和糖有关的大会吗？你几点的飞机？下午2点。就在这个时候，家里的阿姨过来说于成瑜先生过来了。那个是坏蛋，他差点把外公害死了。什么？之前在外国做生意的时候，于成还救过我的命，要不是于成的出现，说不定我这条命都要搭在里面。怎么会是害死我的人？之后我也查过于成的家世背景，他家以前是教书的，到了邻国之后做起餐饮生意，唐人街那边还有好几家店面。
我去那边看过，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那些店面都是真的，不过他家已经完全投靠国外，当初也是故意把外公引到2个黑帮打斗中，然后他再出现救了外公，博取外公的信任，用从外公这里打探消息卖给他的主子，希望能够在邻国彻底站稳脚跟。外公这次的任务是帮忙国家大量收购蔗糖，他知道之后转头就告诉他主子，导致国际糖价大涨。陆水发心里咯噔一声，他对龙宝能够预知未来的能力更加深信不疑。毕竟他接到的任务是大量收购蔗糖这件事，根本没几个人知道。然后外公只能自己贴钱把缺少的糖补上，但是对方还安排了另一个商人，不仅提前弄到廉价的糖，还通过这笔钱赚了一笔，并且把所有东西都免费送给国家。博取到信任之后，他们就悄悄把国内的商业数据告诉外人，导致很多财富流向国外。失去信任还是小事，我们的国家还没有发展起来，就要遭到国外人的洗劫，这些人我不会放过的。爸，我觉得这个叫于成的人出现的太巧合了，要不这次就别带他去了吧。如果他的来头真有问题，或许可以利用，带他进来吧。是。陆叔，陆婶，早上好。陆叔，这就是你挂在嘴边的龙宝吧？是啊，龙宝叔叔给你带了礼物，你看看喜不喜欢？说着，他从包里拿出一个盒子，打开盒子里面是一个金色的拨浪鼓。龙宝看到金灿灿的，伸手就去拿。他虽然坏，但东西好。陆静怡看龙宝喜欢，于是就伸手接过盒子。谢谢于先生。小礼物而已，我还要谢谢陆叔带我回来，不然我连重新踏上这片土地的机会都没有。他说的情真意切，要不是在场的人都知道他打的什么主意，都会被他骗过去。建议没必要和他客气，我很看好小鱼，这次他肯定能够成为我的左右手。那我倒是占便宜了，之前陆水发还一直防着我，虽然把我带回来，但是一直不让我接触核心。早知道一个金的拨浪鼓有这个效果，之前何必浪费那么多心思。等吃完饭，王佩和陆静怡一起去机场送2个人出国。陆水发到达米国之后，就赶往国际糖业组织研讨会。到了会场，已经聚集了许多人。2个中年男人看到陆水发，于是走了过来。陆，你也来参加了，是来收购糖的吗？我手里还有一批，你要是有需要的话，我们可以聊聊。好啊，什么价格？糖价格比往年高3%。好啊，等我有需要一定找你。后面他又找了好几个大卖家，但价格都差不多。在场的都是眼观六路，耳听八方的大佬，很快就发现了他的异常。陆到处打听消息，虽然嘴上说着要买，但是听到价格上涨，他脸上是抑制不住的高兴，不像是要买，反倒像是手里有货，想要趁机出手。陆叔，你有没有想好和哪一家合作？刚刚那位路易斯先生说，如果您需要的量足够多，价格可以谈。如果需要进一步了解，正好之前我和路易斯先生有过合作，我可以帮您与路易斯先生私下聊聊。我不是想要收购糖，而是有一大批糖想要出售。那你还找他们？我这是在打探糖的价格，这里还有不少想要购买的商人，我要到了联系地址，到时候安排人前去收购。这就是明修栈道，暗度陈仓。你离开华国久了，还需要好好学习学习兵法。原来是这样，我还有很多地方需要和陆叔学习。哪来的大量这糖出售？分明就是上面的人给的任务。放心，我好好教你。接下来的研讨会，陆水发就安安分分地听大家的发言。开会到一半，于成白着脸说他要去医院一趟。陆水发点点头，看着他离开的背影，他让身边的人跟着他后面看他的动向。果然，等研讨会结束，悄悄跟在于成身后的人说，于成根本没有去医院，而是回家了，怕引起于成的怀疑，他们不敢跟太近，把人跟丢了。龙宝说的果然没错，找几个信得过的脸生的人去个大产糖国等着。一旦糖的价格跌破15%，就大量收购，然后派人去芝加哥期权交易所购买1个月后大量这糖期货，完成之后让那些人直接回国，短时间内不要出现在国际上。好的，先生。过了几天后，先生，蔗糖的价格降了一点点。果然降了，查清楚是谁出手了吗？全球最大的粮商放出今年蔗糖大丰收的消息，所以价格降了。这些人反应还挺快，如果不是龙宝，一旦他露出一点想要购买这糖的意图，糖的价格就会往上涨。好在有龙宝提前告知，这次不仅要给国家弄到足够的糖，还要为国家大赚一笔。就等这些人上套了，你这边不着急下场，明天还有个研讨会，我继续演给他们看。是。另一边，许志军的身体没有问题，况且现在几个领导对他的印象非常差，他想赶紧回去扭转几个领导对他的看法。徐母在医院待着也烦了，打算回家。得知他们2个人要回家，李红也吵着闹着要带小桃出院，护士赶紧过来劝，说小桃的情况还需要观察一下，但李红就是不听。我已经没钱让孩子住院，我就要回家。你们是军属，在这里住院不用花钱？那也不行，我在这里住不习惯。几个护士在旁边小声的讨论。这么急着回去，该不会又是想要伤害那个孩子吧？在医院这么多人看着，他给孩子喂奶都不情愿，不知道的还以为这孩子是他捡回来的。你们说什么呢？什么捡来的？他就是我的孩子，再乱说我就投诉你们。这时候正好苏雅琴和钱医生刚好路过，
看到李红又在这里闹，走上前一问才知道李红闹着要出院。李红看到苏雅琴，顿时没了好脸色。你过来干什么？我知道你和陆静怡关系好，你肯定看不惯我。放心好了，我没那闲工夫。钱医生跟李红说了小桃的情况，但李红坚持要走，钱医生没办法，只能再三嘱咐。家里的卫生一定要注意，孩子的呼吸道不太好，一旦家里的粉尘太多，会加重孩子的病情。知道了，哪有那么多讲究？哎，只希望别那么快见到小桃，这孩子真是可怜，还没生下来父亲就牺牲，家庭矛盾不小，一家人就没一个关心他的。就是个小可爱，还这么麻烦。顾及来来往往的人，李红只是嘴上骂，并没有悄悄动手。小桃懵了，她记忆里亲生母亲从小到大对她都非常温柔，有什么好东西都会送给她。不行，我必须快点学会说话，必须让亲妈知道我的身份。很快，李红就抱着小桃到了许志军的病房里。徐母看到她，脸立即拉下来，声音冷硬：“你来做什么？”妈，我当时是气糊涂了，才会不小心推您的，您别生我的气。别叫我妈，我还想多活几年。妈，你抱抱小桃，护士们都说小桃重了。有你这个妈，她能不能活到10岁都是个问题。你也不用往我面前送，我还有龙宝这个孙女。徐母是被气狠了才说这种话。李红把小桃往许志军的怀里塞：“志军，你抱抱小桃。”但是许志军躲开了，小桃的脸皱成一团。上辈子爸爸对我有求必应，每次结束训练回来都会抱我。大院里有什么新鲜的玩意儿，只要我看一眼，第二天就会出现在我的面前。但是这次爸爸连抱都不愿意抱我，这到底是怎么了？你在医院照顾小桃，我和妈先回家了。我已经办好出院，我和你们一起回家。许志军的眉头皱了皱，点点头，什么都没说。于是3个人一起出了院。上集说到，徐志军跟李红一起出了院，到了大院门口的时候，徐志军停住了脚步。嫂子，你先进去。你不和我一起进去？毕竟你是我的嫂子，我们还是要避嫌。避嫌？我们孩子都有了，而且为了给我们孩子一个好的未来，我帮别人养孩子，到头来却得到他的一句避嫌。徐志军看他脸色不对，于是开口说：“我刚刚出了这样的事情，要是和你走得太近，对你的名声不好。”我不在乎。我在乎。李红感觉自己的脸一烫，心里原本的忐忑和不满一下子就消失。原来志军是关心我，那我先进去。徐母疑惑地看着大儿媳和小儿子，这2个人怎么奇奇怪怪的？我步步为营，为了往上爬，娶了陆静怡。明明领导们都很喜欢龙宝，可如今为什么那么多事都不在我的掌控之内？李红抱着孩子走到门口登记。李嫂子，许副营长被雷劈后身体怎么样？什么时候回来？什么？爸爸被雷劈了？还有爸怎么会是副营长？我明明记得陆静怡说过，我刚满月，爸就转正了，还因此得到了顾团长的赏识。到底怎么回事？为什么一切都变了？他身体没问题，估计一会儿就回来。小同志，谢谢你的关心。李红抱着孩子回到家，就看屋子乱的就像是遭贼了一样，皮箱的锁已经被撬开，里面的衣服也被翻乱。在大院，他当然知道不可能遭贼，极有可能就是他妈和他嫂子弄的。他把小桃放在床上，赶紧从皮箱里面拿出一个小盒子，他打开一看，他存的钱都没有了。我存了这么多年的私房钱，整整500块，我不在家几天，都被妈和嫂子拿走了。就在这个时候，屋子外面传来嫂子的说笑声。李红抱着小箱子冲出去，妈，这个箱子里面的钱呢？你不是说你没钱？妈，你看我说什么？他就是故意骗我们的。小红，你就生了个丫头片子，以后还是要靠你侄子养老，这钱就当是你给侄子他们买肉吃的。妈，那可是我所有的钱，你拿走了，我以后怎么生活？我听人说了，你每个月都有抚恤金，足够你生活。可是他们扣了一半，而且抚恤金都是婆婆拿着，她也不会给我。你从小到大眼里只有哥哥和弟弟，你是不是要逼死我才高兴？你就是这么和我说话的，我是你妈。我不管，你把钱给我。妈，她可是刚刚把她婆婆推进医院，你小心点，别也被她推倒了。她敢，她这条命还是我给的，要不是我，她哪有现在的好生活？快点把我的钱拿出来！李红冲上去抢钱，但是他这一次1对2，他根本讨不到好处。李红和亲妈嫂子打了一架，但是他不仅没有抢到钱，脸还被抓了几道。李红，我跟你实话说了吧，那500块钱我已经寄回家。你就是打死我们也拿不出来。妈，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李嫂子和他妈没有理会他的话，而是自顾自地聊着。妈，我们今天就不在家里吃饭，您之前不是说想去国营大饭店吃饭吗？我们现在就去。好啊，我还没尝过呢。李红气得浑身颤抖，他的钱都没了，他实在受不了。于是等天黑大家都睡下之后，李红偷偷摸摸到了许志军的家。许志军看到李红吓得魂都要飞了，赶紧拉他到旁边的杂物间。你疯了，大半夜来找我干什么？赶紧回去。志军，我妈和我嫂子把我手里所有的钱都抢走了，
他们还打我，你赶紧想个办法把我妈和我嫂子赶走。还有1个半月就过年，他们肯定要回去。可我受不了了，世君，我实在受不了了，你赶紧想个办法把我嫂子和妈弄回去。他的情绪难以控制，声音不自主的放大，吓得许志军赶紧捂着他的嘴。就在这时，李母方便回来，刚好路过就听到了声音。我怎么好像听到了李红的声音？大半夜的李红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应该是听错了。他没多想，刚想直接回去的时候，突然听到许志军说话的声音。你赶紧回去，他们拿走了多少钱？我给你补上。可我不想被他们折腾了，小桃也是你的孩子，难不成你一点都不在意吗？许母听到这话，瞬间吓得腿软，她重重的摔在地上。小桃不是老大的孩子，而是老二的。许志军听到动静，赶紧让李红躲进稻草里面，他自己出来查看情况。出门就看到他妈摔在地上。妈，你怎么？你别过来！妈，既然你都听到了，还是让李红赶紧走，不然被静怡看到，她肯定会闹开。许母下意识朝着陆静怡的房间方向看了眼，好在屋子里没有亮灯，应该是睡下了，让他赶紧滚。许志军，你最好给我一个解释，什么叫小桃是你的孩子？她不是你大哥的女儿吗？许志军垂下眼睛，那一刻他已经想好了怎么应对，绝对不能让妈知道我和李红之间的事情，不然妈肯定会把李红送到乡下去。妈，你先回去，我会给你一个解释。说完，许志军就走回杂物间，让李红赶快回去，并且答应帮忙。李红快步走回自己家。早跟你说了，在院子里修一个茅厕，大晚上的出来要冻死我。厕所修在家里多丑，家里不是有马桶吗？由于天黑，李红匆匆往家赶，也没有注意看，直接撞到了程嫂。李红，你大半夜的怎么在这里？我也是出来上厕所，可是厕所不在这里，而且你的头发和衣服怎么会这么乱？还有稻草，你……就在这个时候，住在隔壁的秦副营长和他媳妇也出来看到底怎么回事。眼见人越来越多，李红吓得捂着脸。我就是出来上厕所的，没睡醒，迷路了，我现在就回去。说完，他冲出人群，朝着自己家跑去。真是奇怪，他出来上厕所这么慌干什么？他该不会是耐不住寂寞，偷偷跑出来偷汉子了吧？你说的有道理，我也怀疑李红鬼鬼祟祟不正常。许志军还不知道李红在回去的时候被人看到了，他第一时间就去了他妈的房间，刚刚进房间就被劈头盖脸骂了一顿。你说你和李红到底什么关系？你是不是对不起你哥？妈，我没有，听我解释。这个女人为了让自己的女儿过上好日子，偷偷和妯娌的女儿调换，就在今天被婆婆发现了。你还狡辩，我都听到李红说了，说小桃是你的孩子，到底怎么回事？是她喝了催产药，小桃和龙宝一前一后出生，于是李红就让人把2个孩子调换了。小桃是我和陆静怡的孩子，龙宝才是李红和大哥的孩子。李红她怎么敢的？那你怎么没换回来？等我知道的时候已经太晚了，根本换不回来。我有今天都是因为有大哥，所以我想着将错就错。不管怎么样，我都会把龙宝当成自己的孩子，好好照顾他。妈，大哥走了，我这个做叔叔的必须好好照顾龙宝。龙宝已经在陆静怡身边养了这么久，要是还回去，他还能过这样的好日子吗？可是难怪李红舍得那么对小桃，原来根本不是他的女儿。妈，你也知道陆静怡的脾气，她要是知道龙宝是大哥和嫂子的孩子，她肯定会把这个家里闹得天翻地覆。徐母想了想陆静怡还有她的娘家，于是忍了下来。好，我就当不知道这件事。妈，你能想通就好，你好好休息，我先回去睡觉。许志军清楚他妈的脾气，如果知道2个孩子都是他的，和大哥一点关系都没有，他妈肯定会闹。一旦妈闹起来，难保陆静怡会不会看出端倪。第二天，陆静怡吃饱了，带龙宝出去晒太阳，却听到那些嫂子在聊昨晚他们看到李红鬼鬼祟祟的事情。你们是不知道，他大半夜的跑出来干什么？他昨天衣服和头发都是乱的，头发上还挂着稻草，我怀疑他出去偷人了。静怡，李红是你嫂子，你平时有没有注意她和谁走得近？别人我没看到，就是经常看到他过来找许志军。你问静怡，她怎么会知道？她已经和李红打了一架，平时也没什么来往。该不会是门口站岗的小宋吧？我上次还看他和小宋有说有笑的。应该不是，小宋都快要结婚了，我看过他的女朋友，比李红好看多了。几个嫂子天马行空的猜测到底是谁，陆静怡则是叹了口气，她都快要明示了，大家也没怀疑到许志军身上。不过想想也是，但凡正常人也不会往他们2人身上想。要不是龙宝提起，他也不敢相信这2个人私底下不干不净。陆静怡聊了几句就回到家里，许志军和许母都在。许志军因为发烧没去训练。妈，你要好好管管嫂子，现在大家都在传嫂子大半夜出来偷汉子。什么？刚刚我出去晒太阳，程嫂子说昨晚出来上茅房，和她男人一起遇到了鬼鬼祟祟的嫂子，衣服和头发都是乱的，问她出来干什么，她也支支吾吾说不出来。大家都在传嫂子出来偷汉子。妈，你是不知道那些人怎么说的，我都没脸出门了。徐母眼前一黑，她是没想到李红这么笨，回去居然还被人发现了。他们怎么能这么说？我去找他们。你去干什么？你这个时候就别去添乱。我不能让那些人那么乱说。你怎么知道他们乱说的？那是因为他。许志军话还没说完，就被徐母制止。徐母把他往房间里推。你真是烧糊涂了，女人之间胡说的话你都当真，你病还没好，赶紧滚去睡。
没过多久，婆婆从许志军房间里出来之后，就朝着李红家里走去。这一路上，不少人都对她投来异样的眼光。徐母忍了一肚子的火气，终于到了李红家。亲家母，你怎么这个时候过来？你吃过了吗？我过来和李红说几句话。那行，正好我和媳妇去晒太阳，你们聊。李母和李嫂子两个人走出门，半路上遇到了陆静怡。陆静怡知道他们母亲和嫂子不是什么好人，于是心生一计。静怡，你又带龙宝出来玩呢？几天没见，龙宝又长大了。我是看到我婆婆急急忙忙过来找嫂子，我担心，所以过来看看。还是你心善，那有什么好担心的？你不知道，昨晚住在巷子那头的程嫂子看到嫂子鬼鬼祟祟的，现在大家都在猜她大半夜起来偷人。我这不是担心我婆婆听了这些闲话相信，所以我过来看看。怎么还有这样的事情？李嫂子顿时慌了，她也不确定李红会不会干偷人的事情，但村子里的寡妇男人死了之后总是很快嫁人。难不成李红已经动了改嫁的心思？那怎么行？要是李红嫁到一个条件差的家庭，以后还怎么从她那里要钱？想到这里，李嫂子赶紧拉着李母，妈，我们赶紧回去看看，李红的婆婆可不是脾气好的。静怡，谢谢你告诉我们赶紧回去。说着，两个人立即掉头往家走。不知道他们会听到什么。原来的剧情里，李红仗着和妈妈关系还不错，经常从妈妈这里骗钱骗东西补贴娘家。后来爸爸发达了之后，更是带着李红娘家人发财致富。陆静怡看着两个人离开的背影，只希望这场戏能够闹得再大一些。李红，妈，你怎么来了？你这个蠢货，现在到处都在传你偷人，我怎么会有你这么个丢人的儿媳妇？小桃立即想到昨天晚上饿醒的时候，正好撞见他妈神色惊慌跑回来的样子。他该不会真的出去偷人了吧？李红也是有苦说不出。妈，你不是知道的吗？我昨天晚上是去见志军的，可我要是告诉大家，肯定会给志军惹麻烦的。你还敢说？你一个做嫂子的，大半夜的和小叔子拉拉扯扯，你还要不要脸？现在志军还在家里躺着，你倒是什么事都没有。志军生病了，怎么会？他不要紧吧？徐母审视的看着大儿媳，那种奇怪但说不清的感觉又来了。你这么关心志军做什么？我问你，小桃是不是志军和静怡的孩子？妈，你都知道了。你怎么这么不要脸？你怎么能把小桃和龙宝调换？你的女儿过上好日子，可怜我的小孙女。凭什么陆静怡可以抢走属于我的东西？我就是要让陆静怡后悔。就在这个时候，屋子外面传来东西倒了的声音。妈，你和嫂子怎么在这里？李红，你疯了！你居然敢换孩子！这两个人居然听到了，处理好你家的两个人。要是这件事情让静怡知道，谁都别想好过。你们应该知道静怡是什么脾气。李母缩了缩脖子，她也有些心虚，毕竟是她家闺女把别人的孩子换回来。徐母瞪了三个人一眼，转身离开。她原本只是想过来警告李红，顺便求证换孩子的事情是不是真的，没想到被李红的亲妈和嫂子听到，真是越来越乱。妈，之前我们不是一直要不到钱吗？这可是好机会。李母表情一愣，恍然大悟，两个人都眼睛放光的看向李红。李红被两个人看得后退半步。你们两个人要干什么？我警告你们，你们别出去乱说。要是还和上次乱说我虐待小桃的事情，要是陆静怡知道，她肯定会连带着大哥、二哥和三哥一起报复，到时候谁也跑不掉。那行，你拿钱来，我们就回家，到时候也别怕我们到处乱说。钱，就知道要钱，你们掉钱眼了，要多少？我们要1000块。李母震惊的回头看他，1000块会不会太多了？你说什么？工厂一个月的工资也就40块钱，你居然要1000？当我是富家太太吗？这个女人只因自己的秘密被大嫂和亲妈知道，就被要求给1000块钱。接上集，陆静怡那么有钱，1000块钱对他们来说根本不是钱。你给我1000块，我立马回家，再也不来烦你。李红想想也是，陆静怡家是有钱，我想想办法，希望你们说到做到。小桃听到他们的对话，人都懵了。这还是上一辈子对我和蔼可亲的外婆和大舅妈吗？怎么重生之后，所有的一切都变了？不过李红根本没看出小桃内心的崩溃，她直接把小桃交给他两个人看着。她提着10几个鸡蛋去看许志军。徐母看到他过来，徐母的脸都快要拉到地上。你怎么又来了？妈，我这次光明正大来，大家不会说闲话。我有些事情想要和志军商量。有什么事你跟我说，说完赶紧走。就在这个时候，陆静怡走了过来。妈，嫂子来了，你怎么让她在外面？怎么不让她进来？徐母一听这个声音，头皮都麻了。她可能是被昨晚的事情吓到了，现在听到陆静怡的声音都害怕。李红和老二这两个人太能折腾了，好端端的换孩子干什么？你嫂子听老二病了，她来看看，没事，我让她走。妈，你这说的什么话？怎么说我们也是一家人，即便嫂子真在外偷人了，我们也不能不让她进门。你说谁偷人了？大嫂子，你昨晚偷偷摸摸去哪了？不，
嫂子，我能理解的。你理解什么？徐母害怕李红搞事情，就赶紧推着李红往许志军的房间走。静怡，龙宝一个人在房间里呢，你赶紧回去看着他。陆静怡看着两个人推搡进许志军的房间里，没过一会儿，她就听到许志军房间里传来婆婆惊恐的声音：“志军，你的嗓子怎么了？你说话呀，别吓着妈。”我感冒。好了好了，你别说话，你嫂子来看你了。于是李红就说了他妈跟他嫂子的事情。什么？你妈要1500才肯走？她真是不要脸，居然敢要这么多！真当钱是天上掉下来的？他们怎么敢？志军，你去问陆静怡要，就说你工作上需要这么多的钱，或者偷都行，反正他家里那么有钱，出去随便吃一顿都要80-90块钱，抵得上普通工人2个月的工资，怎么可能发现这么点钱丢了？不行，要是被他发现，那还不是闹得所有人都知道？你要是不给我，我妈和嫂子说了，他们会把这件事说出去。许志军脸色铁青，也就一个晚上就给他弄出这么大的事情，他回来还没让几个领导对他改观。我来解决。志军，你真是太好了，我就知道你不会不管我们母女俩的。徐母疑惑地看向这两个人，你们先出去。李红欢欢喜喜地出来，看到陆静怡的时候，还给了一个挑衅的笑容。吃完饭，许志军就走到陆静怡房间，一字一句艰难地说：“静怡，我一个战友妈妈生病，你借我1500。”是吗？你哪个战友妈妈病得这么严重，可以转到我们医院来治病，亲属看病可以全额报销。她病得很严重，根本过不来，你先借我点。哪有什么战友妈妈，根本就是李红需要钱。李红他妈和嫂子听到李红和奶奶的谈话，知道换孩子的事情，拿这个事情威胁李红，要1000块钱。原来是这样，真是把我当傻子骗。那行，你把你战友叫过来，我亲自把钱给他，正好让他写个欠条。就1500，对你来说又不多。亲兄弟还明算账，我的钱都是我爸和我哥辛辛苦苦赚来的，又不是天上掉下来的。陆静怡就怕他不找人过来签借条，他希望把事情闹大了更好。咦，李红他妈和嫂子只要1000块，他怎么问许志军要1500？原来是之前被抢走的500块，想要通过这样的方法要回来。这两个人真是绝配。哼，许志军还不知道李红和他耍心眼呢。不借就算了。他转身就走，他笃定陆静怡会叫住他。他对军人群体格外崇拜，况且陆静怡最不缺的就是钱。然而他走出门，身后也没有动静。他转过头，就发现陆静怡正在和龙宝玩。许志军只感觉一股怒气冲上脑子，他眼前一黑，好在撑着墙，才没被气晕过去。陆静怡，叫我干什么？我的钱都存起来了，都在我妈那里。你要是真要用钱，你去问我妈要。许志军深吸一口气，他当然不可能去和丈母娘要。要是丈母娘让大舅哥让人去查所谓的战友，那岂不是要露馅了？许志军只能扶着墙去找他妈。妈，静怡不拿钱，我俩出。什么？我们出？都是李红这个丧门星，好端端的换什么孩子？现在要这么多的钱？小声点，妈，你那里有多少？我只有300块，你那里有多少？我1300。许志军肉疼，虽然在部队里用不到钱，但他娶陆静怡花了不少。他3个姐姐的生活条件不好，当初为了他哥和他结婚，个个都嫁得不太好，所以他偶尔寄一些回去补贴他们。这么多年，也就存下来这么多，一下子就全给李红一家子，他的心也在滴血。我明天去找他们，这2个不要脸的东西，居然开口要这么多！不行，万一闹大，让他们拿了钱赶紧滚。真是倒了血霉，今年怕不是犯太岁。徐母把自己存了多年的钱都拿出来，然后和许志军一起去拿剩下的钱。然而许志军刚刚翻出藏在床下的盒子，他眼前一黑，突然整个人栽下去。志军你怎么了？静怡，你快过来！陆静怡和王佩听到动静，慢悠悠走了过来。怎么了？怎么会晕倒呢？王佩上前摸了摸许志军的头，感冒而已，没什么大事，让他睡一觉就行。他都晕过去了，赶紧叫人来啊！徐母急得团团转，他就这么一个儿子了，要是真出了点事情，他根本活不下去。一群人大半夜的折腾，终于把许志军送到医院。都强调过几10遍了，有病就赶紧来医院。本来一个小小的感冒，愣是弄到现在这么严重。许医生，很严重吗？鼻窦炎，好在送来比较及时，要是再拖下去，可能会引起眼部并发症，严重的甚至可能会导致失明。徐母倒吸一口冷气，医生，我儿子的眼睛可不能出问题。我已经开药了，先在医院住1个晚上，明天检查一下，要是没什么问题再回家。好的好的，谢谢医生。这时王佩走了进来，静怡，你爸那边传来好消息，大概再过3、4天他就回来。爸要回来，这可是个好消息。不好，奶奶想要妈妈留下来照顾爸爸，心里还责怪妈妈没有照顾好，把爸爸害成这样。真是一群白眼狼。亲家母，我们家还有点事，静怡也要带孩子，我们就先回去了。志军就麻烦你照顾了。我还没开口呢，这母女俩就安排好了。但是陆静怡还抱着孩子，现在开口让她留下来，有点说不过去。那你们先回去吧，这里有我呢。好。
傍晚，徐志军醒来了。妈，怎么是你？静怡呢？他要带龙宝，就先回去了。妈，你也回去，你一会儿偷偷摸摸把钱给李红送过去，然后警告他那些乱七八糟的亲戚赶紧走，我不想再看到他们。我走了，谁照顾你？我就一个小小的感冒，没多大事，你先把家里的事情搞定。也行。徐母到家之后，就偷偷摸摸拿了1500去找李红，把许志军的话转达给李红。李红紧紧攥着手中那沓钞票，嘴巴不受控制的咧到了耳根。不仅能够把妈和嫂子打发走，我被拿走的500块也回来了。妈，你放心，我肯定让他们走。徐母看到他这个样子就烦，心里为他的200块心痛。好在大儿子的抚恤金在我的手里。李红赶紧拿出1000块钱甩在桌子上。妈，嫂子，这是你们要的1000块钱，明天你们就买票离开。你怎么和我说话？李母气得吹胡子瞪眼，但她的衣袖就被李嫂子拉了拉。你放心，我们明天保准走。李红这才松了一口气。李红走了之后，李母仍旧满脸不高兴。你拉着我做什么？他刚刚那是什么态度？妈，你傻了不是？现在我们手里捏着他的把柄，以后我们想要多少钱还不是看我们的心情。你看1000块钱他都能随便拿出来，以前还推3阻4的，你现在没必要和他闹翻。你说的有道理，至少今年过年的钱足够了。第二天一大早，李红就亲自把母亲和嫂子送到火车站，看着他们买了票，这才安心。他这下子是不敢把钱放在家里，直接去银行存了400，然后留100块钱在身上急用。从信用社出来之后，他去了附近新开的百货商店，想给龙宝的买一件衣服。李红一眼就看到挂在墙上的那个奶黄色小棉袄，这个棉袄穿在龙宝身上肯定好看。他拿过衣服在小桃的身上比了比，小桃开心地挥舞着胳膊。亲妈要给我买衣服，这衣服虽然比不上陆静怡以前给我买的，但这是亲妈第一次给我买衣服，难道亲妈已经决定对我好了吗？就在这时，同志，你的女儿长得真好看，和你真像，这衣服很适合她。李红听到这话，脸瞬间拉下来。你说什么？这个小可爱怎么可能和我长得像？她也配穿这衣服？小桃脸上的笑顿时僵在脸上。不是给我的，那是买给谁的？这人真是奇怪，哪有把自己孩子叫小可爱的？李红把衣服扔给售货员，让他包了起来。李红提着衣服出门，想到衣服的价格还有些肉疼，一件衣服就敢要30块钱，但是我女儿穿上一定很好看，也没什么好送给她的，就当是补给她的满月礼。上辈子被所有人当成珍珠宠，什么好东西都是我的，现在周围人张口闭口就是龙宝，那个小可爱她凭什么？很快，李红就来到陆静怡家门口，马上就能见到女儿了。她内心不由自主的兴奋和激动。她快步走进去，一进门就看到龙宝被陆静怡抱在怀里，整个人白白胖胖的，看起来就喜庆。龙宝，大伯母来了。陆静怡听到声音，抬头看了一眼，就看到李红像是献宝一样把她买的衣服拿出来。龙宝，你看看大伯母给你买的衣服，喜不喜欢呀？静怡，快给孩子试试。她刚想把衣服递出去，却发现有阻力。她低头一看，发现衣服的下摆被小桃紧紧抓着。放手，这是给龙宝的。小桃仍旧紧紧抓着。她转过头，狠狠瞪着陆静怡。她不明白为什么这一世变得不一样了。明明所有人都以为我被调换了，为什么没有被真的调换？肯定是陆静怡发现了什么。哟，她还敢怨恨妈妈？她上辈子享受了那么多不属于她的爱，还联合李红一起把揭开坏孩子的真相，把妈妈活活气嘎。她有什么脸怨恨妈妈？陆静怡看向小桃，小桃的一双眼睛死死地盯着她，眼睛里全是怨恨和不甘。哼哼，笑了。龙宝说的对，小桃有什么资格怨恨？要不还是算了，我看小桃也挺喜欢。说着，他似笑非笑地看了眼小桃。李红一听就怒了，他和龙宝不一样，不配用这么好的东西。他手拍在小桃的手上，松开，你也不看看这个衣服多少钱，你怎么配穿？但小桃也是个犟种，即便手被打得通红，也不愿意松手。这本来应该是我的，这是我的，凭什么要给那个小可爱？李红只能一根手指一根手指的掰开，随着最后的小拇指被掰开，小桃终于忍不住哭了。这都是我的，为什么亲妈认不出我来了？为什么要这么对我？这到底是为什么？李红完全不管已经大哭的孩子，仍旧把衣服递到龙宝的面前。龙宝，大伯母送给你的，你满月的时候大伯母都没有送东西给你，你可不能不收。要，当然要，不要白不要，气死小桃这个狼心狗肺的东西。陆静怡宠溺地看着龙宝，然后伸手接过衣服。那就谢谢你了。不用谢，要是平时龙宝有什么需要的，也可以第一时间过来找我。陆静怡点点头。李红看着龙宝抓着衣服的可爱模样，就手痒痒。静怡，能不能让我抱抱龙宝？原本还在哭的小桃顿时瞪大眼睛。不行，不能抱那个小可爱。小桃的手紧紧抓着李红的衣服，龙宝也抓紧妈妈的衣服。他不要坏人抱抱。陆静怡赶紧拍拍龙宝的衣服，让他放心。
嫂子，我看小桃不想让你抱龙宝，要不还是算了。不用管他。小桃她红着眼睛盯着李红，陆静怡懒得看着母女俩耍心机。嫂子，要不你还是回去吧，我要带龙宝睡觉了。李红眼馋又遗憾地看了眼龙宝。那好吧，这个年纪的孩子就是要多睡觉。等下次我再过来，龙宝下次大伯母来的时候不带小桃来，这样大伯母就能抱你了。听他这么说，小桃哭得更加大声。她的身体本来就不好，情绪这么激动，脸色甚至有些发青的迹象。陆静怡当然发现了，但她为什么要提醒呢？虽然医者仁心，但是即便菩萨来了，也不能逼着他原谅上辈子害得他母子分离的仇人。为了收购大量这糖，商人故意放出有大量这糖出售消息，结果不出所料，糖的价格每天都在跌。这个消息可把糖商们都急坏了，于是很多糖商都过来找陆水发，问他什么时候出手，要不要联合起来把糖的价格拉起来。不是我不想，我们这种小户怎么敢和米国第一粮商对着干？也不知道他们要干什么，突然把糖的价格压得这么低。几个人商量来商量去，仍旧没有一个头绪。几个糖商无奈的离开，有个糖商特地留下来，小声的问：陆，你最近有没有遇到几个东方面孔的人找你买糖？我听说这群奇怪的人在几个产糖区直接找农户收购。陆，他们有找你吗？果然还是被有些人发现了。有的，不过我只和你一个人说，现在糖价一直在走低，我怕砸在手里，所以已经和那些人签合同，差不多把手里的糖都卖出去了。有道理，看这个趋势，还不知道要降到多少。我回去也找对方。陆，你真是太冷静了。哪里？糖友聊了几句就走了，只剩下于成和陆水发。陆叔，现在糖的价格这么低，肯定是有人在搞我们。这小子不去学演戏，真是可惜了。怕什么？反正上面也没要求我短时间内卖掉，糖又不是容易腐坏的东西，我有的是耐心等着它涨价。我就不信价格可以一直跌。糖价确实不能一直跌，我这边的人就等着收购陆水发手里的货，他要是一直不出手，粮商那边也撑不了多久。要是再这样下去，那些人肯定是要找我麻烦的，呵呵。我是看您那么着急参加各个研讨会，我还以为您着急。我确实着急，但现在这个情况我只能拖着。陆水发表面苦恼，其实余光一直在打量于成。看于成这个样子，糖的价格应该已经跌到底线了，必须尽快收手。傍晚，收购的情况怎么样？已经收购足够的糖了，任务已完成。赶紧装船，我们买最近的机票，在他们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回国。是。等到晚上的时候，陆水发就和于成说他要去参加斯蒂芬先生的私人晚宴。于成心想，终于找到一个去和上面的人报告的机会。于是两个人在陆水发租住的酒店分开。为了掩人耳目，陆水发去找斯蒂芬先生聊天，然后悄悄和手下换衣服，大摇大摆的在监视他的人面前离开。另一边，面对上面人的质问，于成表情慌乱，他赶紧低下头说：陆水发他很信任我，我肯定会劝他尽快卖出。这是不是你和陆给我设计的圈套吧？你们华国人最狡猾。我早就已经不是华国人，先生请相信我。就在这个时候，他的助手给他一个电话，他接过手机，也不知道电话那边说了什么。对面的人突然气得将桌子上的茶杯甩过来。先生，你不是说陆已经相信你了吗？为什么最近有大量的糖已经装船运往华国？你最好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不可能，这不可能，误会肯定是误会。先生，我怎么可能骗您？对方直接把于成带到陆水发所居住的酒店，东西还在，但人跑了。不可能，他说他去找斯蒂芬先生了。斯蒂芬先生说他过去聊了几句就离开了，肯定是斯蒂芬先生骗了您。于成脑子里一片浆糊，明明他已经成功取得陆水发的信任，陆水发甚至还说要认他做干儿子。突然一声响，感受到背后滴着一把枪，他全身不自由主的颤抖。先生肯定有误会，给我一个机会。另一边，陆水发成功抵达祖国，出来时就看到有一辆车，旁边还站着两个人，司机认出他，朝着他点点头。陆水发快速走上前：陆先生，非常感谢你做的，目前大批蔗糖已经运到国内。您客气了。陆水发将公文包递给秘书，这是我买的期货，我预估这些期货到期的时候，糖的国际价格会大涨40%。我投入了5000万美金，收益2000万，我愿意把2000万无偿捐献给国家。这5000万美金有大半是我问几个华侨朋友借的，需要还给他们。即便是见多识广的领导听到这个消息也愣了2秒，他不敢相信在这么短的时间内以极低的价格买到足够的糖，还能赚2000万回来。这个时候国家的外汇储备也就89亿美金。领导接过秘书递过来的文件，表情严肃地说：我会把这件事情如实上报。陆先生，非常感谢你。我也是华国人，我为自己的身份骄傲，能够帮助祖国也是我的荣幸。你有什么别的要求吗？这次也是运气，我们全家都希望安安稳稳的过日子，国家能够用上我们就是我们的荣幸，怎么能居功自傲？领导欣慰的点头。陆水发把所有事情处理完之后，第一时间来静一家来看龙宝了。外公来了。爸，
我的小福星，来外公抱抱。静怡，我太开心了，我这辈子都没有这么开心过。我不是没有赚到比这更多的钱，但领导亲自来接我，这是天大的殊荣。2000万美金啊，可以买很多很多现金的设备，我们的国家一定会越来越好的。爸，什么2000万美金？陆水发把最近发生的事情说了一遍。爸，恭喜你，这确实是一件天大的喜事。外公真棒！这次多亏有龙宝，不然我都不敢想，要是没有完成任务，我怎么有脸回来？龙宝就是我的小福星，只要我们一家不干杀人放火、通敌卖国的蠢事，这件事可以保护我们一家人平安顺遂。说到这，陆静想到了许志军。爸，许志军那边会不会因为这件事往上提一提？你放心好了，我已经和领导们提过，不会居功自傲。况且体干刚过，领导们即便想要提一提许志军的职位，也不可能现在动手。哦，对了，我让朋友帮我查了许志军送给我的补品，里面的成分没有问题。但是由于我睡得少，吃的也不规律，那些补品都是大补的东西，但我的身体根本承受不住。医生说，要是再吃下去，我的心脏迟早要出问题。许志军这畜生真是狼子野心，爸你千万别再碰了。许志军这个人太狡猾，想要用这个补品和他离婚根本不可能，毕竟在外人看来，这些都是大补的东西。陆静怡心里想想就害怕，如果不是龙宝，她都不敢想象现在会过着什么样的日子。在另一个平行时空里，她自己不知道许志军和李红之间的事情，还帮2个人养孩子。许志军或许会升官发财，春风得意，他爸或许会在这次任务中失败，以为是他自己的错，一直吃着许志军送的药，不知道哪天就永远离开他。他恨，明明他没有对不起许志军的地方，许志军凭什么这么对他？妈妈要开心。听到熟悉的声音，陆静怡回过神。好，我的乖宝宝，还好有龙宝，这一切都没有发生，我一定会让那些人得到报应的。就在这时，许志军听别人说老丈人立了大功，赶忙回到家。果然看到老丈人也在。爸，听说你立了大功，您做了什么？今晚我们爷俩一定要喝一个。陆水发看到他，火气就上来。喝什么喝？一点定力都没有。为国家效劳本来就是我们应该做的，你非要闹得大家都知道才高兴。是，爸说的对。许志军还以为是因为秘密任务，他不能乱问。连军长都知道，那功劳肯定不小。大舅子从商，这些政绩根本没用，好处还不是落在我头上。老丈人对我什么态度不重要，只要好处是我的就行。就在这时，苏雅琴焦急跑进来，眼圈通红。静怡，雅琴怎么了？是不是赵强来找你麻烦了？不是，是纪委接到举报，他们派人过来查我哥，我该怎么办？我哥没有贪污啊。连纪委都下来了，看来情况很严重。